3分钟之后，你身边的人会变成丧尸。收到这条短信的时候，我以为是谁的恶作剧，毕竟今天不是愚人节，我也只是个苦逼的互联网实习生。直到头顶的灯闪了一下，隔壁刘姐转过头的那一刻，那股扑鼻而来的腐臭味告诉我，她已经不是人了。跑，脑子里只有这一个字。刚好3分钟，楼上传来凄厉的惨叫声。末世真的来了！我一口气买了100箱水和所有能吃的肉罐头。回到家中，我闭上眼睛，老天甚至给了我一个无限魔方空间，物资瞬间被吸入格子中。我以为我做好了万全准备，变异丧尸在楼体外墙攀爬，病毒通过空气快速传播了。邻居拿着斧头疯狂劈砍我家的防盗门，我在做饭，勺子突然掉在地上，墨绿色的尸斑开始向我的脸部侵袭。我变成了丧尸，我想哭，可丧尸根本没有眼泪。第26天，救援队来了。完了，我要被爆头了。我抱着膝盖缩在床角，瑟瑟发抖。咦，这只丧尸怎么这么眼熟？难道是小班长？我靠，这不是高中校霸秦洛吗？他怎么进救援队了？什么小班长？你想他想疯了吧？想起高中那个阳光下的教室，我敲桌子催作业。秦洛，发什么呆啊？秦洛缓缓凑近，嘴角勾起笑意。我裹着厚被子，蜷缩在床角，浑身僵僵的。秦洛蹲在我面前，他凑近我。喂，看着我，我问你要不要跟我走，说不准回基地还有救。还是你要留在这儿？我涣散的眼神瞬间聚焦。废话，能活谁乐意死啊？秦洛满意的点点头，起身一把抓起被子，扛在肩头就往窗台走，还不忘打趣我。走喽！想不到吧，小班长，你也落我手里了。我被扛在背上，内心疯狂吐槽：救命！谁家好人把丧尸当麻袋扛啊？直男真可怕！秦洛扛着我从3楼窗台一跃而下。几辆改装越野车停在远处，王威虎他们3个全副武装靠在车边。哟，秦哥，你那念念不忘的小班长真带上了？真的假的？丧尸也能带？滚，开车！秦洛被问得不耐烦，黑着脸呵斥他们。透过玻璃看着诡异的天空和破败的街道，车子在黄昏的公路上疾驰。突然，一头变异巨象嘶吼着冲了出来，模样狰狞，像鸣声刺耳的要命。操！动物园的大象跑出来了！异化程度1级，有点返祖现象。话音刚落，白树推开天窗，架起狙击枪，防止我被榴弹伤到。秦洛一把按住我的脑袋。这世界真是疯了，大象都变异了！最后一声枪响，变异巨象轰然倒地，天空早已乌云密布，紫色雷电在云层里翻滚。这还是开始，以后兔子都能一口一个小朋友。10分钟后有雷暴，去前面的罐头厂躲躲。罐头厂？那岂不是全是好吃的？我们很快到了罐头厂，推开沉重的仓库大门，里面堆积如山的罐头箱，一眼望不到头。这么多罐头，可惜咱们空间卡不够装啊。只有空间系异能者才能收走。我默默从秦洛身后探出头。让开，小诗诗，我要开始进货了。我伸出苍白的手指碰了碰物资箱，咻的一声，整排货架的东西瞬间消失。我操，空间异能？丧尸怎么会有异能？我傲娇地抬了抬下巴，内心暗自不屑。哼，没见过世面。我快速移动，我手指指向哪里，哪里的物资就瞬间被清空。这些物资该清理了，消失吧。发财了，以后再也不用求爷爷告奶奶找物资了。小班长就是个移动巨型仓库啊，咱们稳了。慢点收，别把脑子输傻了。我立刻给了他一个大大的白眼，心里回怼：你才傻。转眼到了深夜，窗外雷暴轰鸣，幸存者们缩在角落啃着干硬的面包。我们4个围坐休息，陈小飞嚼着能量棒，唉声叹气。哎，好想吃点热乎的。我悄悄把手伸到背后，动用空间异能，凭空掏出一个粉色保温杯递过去，拧开盖子，热气冒了出来。
里面是满满的皮蛋瘦肉粥。卧槽，小班长你是神仙吧？我像哆啦 A 梦一样，又掏出茶叶蛋、大肉包和小番茄，大家狼吞虎咽，车间里瞬间有了暖意。我的呢，带了你一路，我没有吗？我心里暗笑，故意逗他，逗你玩呢。随后掏出一个橙红色保温杯，秦洛喝了一大口，满脸满足。算你有良心。应急灯忽明忽暗，幸存者堆里突然传来女人的凄厉尖叫，潜伏期感染者尸变了。它咬人！人群瞬间炸锅，恐慌的尖叫此起彼伏。秦洛眼神瞬间变冷，沉声开口：潜伏期感染。他立刻拔枪起身，动作快如闪电。就在这时，头顶的铁皮窗传来刺耳的抓挠声，下一秒玻璃轰然炸裂，几道黑影伴着婴儿似的怪叫窜了进来，是双眼猩红、獠牙外翻的变异猴子。他们倒挂在房梁上，目光死死盯着我。秦洛瞬间挡在我身前，心里第一次真正明白，原来这才是真正的末世。深夜，獠牙外翻的变异猴撞碎窗户，狂冲而入。不要乱，往中间靠。幸存者尖叫奔逃，场面彻底失控。白树、陈小飞立刻背靠背应战，枪火狂喷，可变异猴皎洁如影，子弹根本无法命中。队长秦洛眼神一厉，刀锋斩过，一只扑来的变异猴当场被拦腰斩断。我缩在角落，那东西长得真丑，牙齿比我还尖，可落单的我转眼就成了猴群的目标。我掌心翻涌，空间波动，一把巨型橘红伐木电锯凭空现世。我猛地拉响电锯，震耳咆哮轰然炸开。我不想死，既然不想死，那就只能让你们去死。只要切开就不会痛了。电锯声渐息，我垂下手，白树和陈小飞冲至通道口，猛地叉脚，瞳孔震裂，眼前残肢血迹遍布。立在血泊中提着滴血电锯，我缓缓转头，沾着血点的脸上只矜持的点头，软糯应了一声。这是什么恐怖片现场？小班长，你还好吗？差点以为他彻底狂化了，结果还跟我打招呼。激战落幕，众人在休息区休整。秦洛手中捏着一颗黄光莹莹的一级一盒，目光瞬间死死锁住。在我眼里，它就是清甜的青苹果糖果。嘴角偷偷流涎，心里疯狂哀求：给我吧，给我吧，求求你了，秦大队长！我操，秦哥你别乱来，那可是一盒，会死人的。不过一颗1级1盒，它的价值难道不比这东西高？毫不犹豫塞进嘴里，嘎嘣脆响，便吞了下去。暖意瞬间涌遍全身，疲惫尽消，脸上漾起极致满足的笑意。越野车在废墟荒野公路上疾驰，30米高的巨型围墙矗立天际，城门上镌刻的 H 市幸存者基地赫然在目。才1个月，人类就建起这样的生存奇迹。白天的 H 市基地大门人头攒动，幸存者排着长队接受检查。队伍末尾，秦洛朝我招手，我立刻懂了，乖乖走过去，任由他把我抱起。他像抱大号手办似的，单手把我托在臂弯，大步走向检查口，动作熟练的不像话。我趴在他肩头，好奇地打量四周，排队的人都投来惊异的目光。秦哥，这你带回来的小妹妹是谁家的？还要隔离吗？别管，我带去找季教授。杜春江没再多问，放我们进了基地。走进特殊地铁通道，列车疾驰，满是未来感。很快到了负8层，电梯门一开，就看到大乔、小乔双胞胎在争论。哇，这就是那只小丧尸，快让我看看，真的没有心跳吗？离小乔远点，他昨天还想把一个长出鱼鳃的异化者解剖了。解剖？我吓得瞬间从怀里缩出来，死死躲到秦洛身后，抓住他的衣角，心里疯狂呐喊：救命！这地方比外面还可怕。接着我被带去做体检，冰冷的机械臂抽我的血，机舱缓缓移动扫描我。检查结束后，季教授拿着检测单，表情从严肃变成慈祥的惊讶。奇迹，除了没有心跳，其他器官与常人无异。乖孩子，你是独一无二的。要不要留在研究所给我们打杂？只要偶尔让我们抽点血，切片研究一下。我拼命摇头，抓起平板快速打字。我要跟秦洛走。别吓他了，异能检测结果是无。呼，还好没查出空间异能，不然家底都要充公了。我开心地蹭了蹭秦洛的手臂，一个电子金属项圈咔嗒扣在我脖子上，绿灯亮起，代表安全。秦洛拿着平板走过来，一脸得意。
我摸了摸冰凉的项圈，伸出苍白的大拇指，给了他一个大大的赞。走出科研中心，我光着脚踩在冰凉地面，秦洛顺手拿了双一次性棉拖鞋扔给我，心里暖暖的。他带我到分配的公寓，推开房门，阳光洒在干净的床铺上。我就住隔壁1900，有事敲门。门关上，我立刻卸下拘谨，欢呼着扑上床打滚。玩累了，我打开手环全息投影，哪里都不安全，得多囤点货。哗哗的水声伴着我用力搓衣服的声音，双手沾满肥皂泡。叮咚一声，门铃声打破宁静。我愣了愣，没擦手上的泡泡，早就跑去开门。秦洛和陈小飞正站在门口，可秦洛的目光扫过浴室，看到那件染血的睡衣，笑容瞬间没了。他一把推开我，大步冲进浴室，用2根手指嫌弃地拎起滴水的睡衣，像拎着生化武器。这是污染源，变异猴子的血也敢洗，不要命了！我举着满是泡泡的手，呆呆地看着那个垃圾袋，心里满是委屈。洗手，这种东西扔有害垃圾桶，以后缺什么跟我说，别省要命的钱。凶什么凶？那是我最喜欢的睡衣啊！误会解开后，陈小飞把一个透明亚克力盒子推到我面前。小班长快看，秦哥花大价钱买的零食，欢迎你入队。我眼睛瞬间亮了，凑过去深深吸了一口，满脸陶醉。绿的青草味，红的烤肉味。偷偷瞄了眼秦洛，心里软乎乎的。这家伙虽然凶，人还怪好的，委屈一下子就没了。没多久，白树和王威虎也来了，我们围坐茶几旁准备暖房聚餐，可桌上只有半罐老干妈和干硬的馒头。陈小飞和王威虎抢辣酱，又好笑又心酸。我默默把干馒头推到一边，抬手一抓，4个冒热气的饭盒和4碗白米饭凭空出现，鱼香肉丝、黄焖鸡、青菜、番茄鸡蛋汤。4个大男人彻底定格，满脸震惊。陈小飞手里的馒头啪嗒掉在地上。小班长，你是哆啦 A 梦还是神仙下凡？热的，我都快忘了黄焖鸡的味道了。太好吃了！小班长万岁！你这空间是冰箱还是保温箱？谢了。饭后，大家瘫在地毯上消食。白树拿出平板点开地图。 C 市有全国最大粮仓，虽有高阶异化生物，但拿下能缓解粮食危机。就去 C 市，顺路去 I 市补充武器装备。许多多，你空间还能装多少？我立刻伸手比划一个超大的圈，粮仓全是好吃的，必须去。大家忙着检查装备、擦枪支，我往空间里塞空油桶，准备装粮食。有队友、有目标的感觉真好。我是许多多，看着高高的车门，踮着脚尖扑腾了半天。许多多，你这力气怕是全用在吃饭上了吧？连车门都爬不上。掏出藏在口袋里的木哨子，轻轻吹了一声。哈哈，以后这就代表收到了。小班长这招聪明。瞥了他一眼，又望向窗外那辆帅气的战车，心里暗暗发誓，等我异能进化了，一定要长高，再也不用被秦洛当小猫踢。车子刚开没多久，就闯进了暴雨区。突然，一个脸盆大的东西砰的一声砸在我旁边的车窗上，是只布满倒刺的变异青蛙。赶紧掏出强力杀虫剂和打火机，趁着秦洛稳住车的间隙，对着外面喷药剂，点火，把那只变异青蛙烧成了火球，坠下去被车轮直接碾爆。火灭了，雨水顺着车窗缝隙飘进来，打湿了我的头发和座位。没事吧，多多？反应很快，身手也利落。我愣在原地，还没缓过神来。秦洛带着陈小飞他们先去清理外围的丧尸，我则直奔加油站的地下油罐输油口。王威虎帮我打开盖子，我指尖一碰油管，发动空间异能，瞬间就空了。我得意地笑了笑，转身就冲进了旁边的便利店，泡面、饮料、零食，甚至连货架都没放过，全都无声无息收进我的空间。便利店就被我搬得寸草不留。多多，不愧是囤货狂魔，太牛了！我心里美滋滋的，满满的满足感。清理完外围，我们走进服务区食堂。这时，手腕上戴着绿水鬼手表的男人走了过来。哥们儿，你们是国家派来救我们的吧？只要先送我回 K 市，我爸给你们一大笔钱。这些妹子随便你们玩。收起你那一套，恶心！末世里没有特权，没人会惯着你。和洋葱比起来，角落里的赵刚、刘春慧夫妇就亲切多了。那个，你们需要帮忙修车或者做饭吗？我们都能干。我们有任务在身，不能单独护送你们，但给你们一个选择：明天跟着车队出发，要么
就留在原地等死。我的目光被刘春慧煮面的锅吸引，那股熟悉的烟火气让我觉得这位阿姨格外亲切顺眼。清晨的服务区停车场，一辆侧翻的快递货车旁散落着无数包裹，我像掉进米缸的小老鼠，快乐的停不下来。我拆开一个包裹，拿出粉白色毛绒兔子发箍戴在头上，晃了晃脑袋。秦洛走过来，本想催我出发，看到我这模样，嘴角忍不住上扬。拆开一个俄罗斯套娃，反差感拉满。我又拆出大金手镯，正往手腕上套。财不外露，懂不懂？小心被拐走。不过这发箍挺适合你，别玩了，该出发了。哇，我拆到大牌皮带，小班长运气也太好了。我看着一堆战利品，心里美滋滋的。拆快递也太快乐了。小队出发，秦洛开越野车开路，赵刚开幸存者大巴紧随其后。盘山公路上，阴天压抑得让人喘不过气。后视镜里，一道黑影在树林里晃动，是 S 级通缉犯，变异蛇人梁勇。我吓得立刻抓起木哨子，疯狂吹响。秦洛眼神一凛，猛打方向盘，沉声喊着坐稳。越野车惊险甩尾漂移，轮胎摩擦冒起青烟。大巴剧烈摇晃，洋葱吓得瘫在座位上瑟瑟发抖。赵刚却死握方向盘，沉稳跟上。秦洛对着对讲机怒吼部署：老王，带幸存者先走，我们断后。这东西冲我们来的。秦队放心，赵刚踩油门，别回头。秦洛把越野车横停在高速中央，三人下车对峙蛇人。蛇人上半身人脸扭曲，开口发出刺耳声波，白树无耳流血，眼睛震碎。秦洛缠上雷电，挥刀砍去，却只溅起火花。蛇人尾巴横扫，陈小飞被击飞吐血。秦洛口吐鲜血，却依旧凶狠怒吼。我看着秦洛濒临危险，心脏像被揪住，恐惧和愤怒瞬间爆发，空间异能彻底激活。我撞开车门冲了过去，挡在蛇人面前，哪怕像蝼蚁对巨龙，也绝不退缩。蛇人张开巨口咬来，我抬起手对着他狠狠一握，嘶吼着发动必杀技，空间挤压，蛇人头部空间扭曲塌陷，砰的一声炸裂，血雨漫天。我浑身是血，呆呆坐在血泊里，还没缓过神。秦洛拖着重伤的身体走来，用沾血的手擦去我脸上的血污。吓傻了，做得好，救了大家，咱们赢了。雨后，越野车内满是温情，心里坚定。我杀掉了怪物，我也能保护你了。窗外雨停，阳光洒进来，照亮了我们彼此依靠的希望。蛇人之战后，我们坐着布满泥泞血迹的越野车撤离。秦洛一身战损，手臂绷带还在渗血，我靠在他怀里，累得睁不开眼，只觉得好饿。这蛇人太猛，咱们差点折呢。因祸得福，大家异能都有突破迹象，尤其是小班长的空间挤压，堪称神迹。嘘，小声点，他累坏了。我们抵达废弃仓库休整，夜色渐深，秦洛躺在沙发上睡着了，我蜷缩着像个毛毛虫，凭着本能蹭到他身边，闭着眼对准他的手腕，嗷呜一口咬了上去。秦洛猛地睁眼，浑身紧绷，可看清是我后，瞬间放松下来。祖宗，你把我手当磨牙棒了，全是口水。次日清晨，仓库里渐渐热闹起来，一个叫穆恩雅的女异能者拿着平板犹豫地走过来。你们被挂在论坛上了。陈小飞抢过平板，论坛热帖里偷拍的照片被恶意解读，恶评刷屏，他气得炸毛怒吼：谁这么缺德？这是我们小班长，是战友，思想真龌龊。秦洛拿过平板，脸色阴沉，手指飞快打字，直接艾特造谣者，语气极具威慑力。勇哥，当面聊聊，再造谣一句试试。他站起身，目光扫过人群，很快锁定了躲在角落偷拍的猥琐男，大步走过去。猥琐男吓得手机掉在地上，浑身发抖。哥们，对我们3A 挺有想法，出来聊聊。秦洛像提小鸡似的拎着他往仓库外走，我蹲在地上，手里拿着黄色一盒，还处于呆滞状态，只顾着用小尖牙啃一盒。我嘴角上扬，心里想着，吵死了，还是一盒好吃。秦洛的味道好像更香。白天的 C 市商圈满目疮痍，陈小飞眼睛一亮，黄金发了！我立刻化身小仓鼠，在货架间穿梭，手指一点，帐篷冲锋衣全被收进空间，片刻就搬空了整家店。他抬手一枪爆掉柜台里的丧尸，我淡定跨过尸体走进来，小手一挥，整柜金条金饰全被清空。跟着小班长混，3天吃9顿，太爽了。小队满载而归，越野车驶入 H 市基地，天空变成诡异的黑紫色狂风。紧急通知：超强台风暴龙将在24小时内登陆，全基地停工停产，请幸存者回到室内。别看了，再看把你追跑了。我仰头望着黑压压的天，项圈泛着绿光。秦洛回头，一把将我拉进楼道。当晚，
我们聚在陈小飞的公寓，我站在桌边，像哆啦 A 梦似的疯狂掏物资，最后一瓶茅台咚地砸在桌上。小班长，你就是我亲妹子。当当当，便衣大虾，300积分一盒的奢侈品。这东西能吃？秦洛夹起一块虾肉，我鼻子一动，我嗷呜一口咬住，慢慢咀嚼，下一秒，鲜甜 Q 弹的味道直冲天灵盖。完了，小班长是不是中毒了？他是好吃到宕机了。我猛地回神，眼睛亮晶晶地盯着锅里。他看着满眼期待的我，温柔一笑，大喊一声开动，屋内火锅热气氤氲，大家举杯大笑，暖意驱散了所有末世的寒冷。狂风卷着暴雨砸向地面，突然主电源全部跳闸，秦洛的战术手环剧烈震动，红色警报刺眼亮起，他眼神一沉，挥手示意出发。走。我抱着巨大的橙色电锯刚跑2步，就被他像扛大米似的捞到肩上，在风雨中狂奔。抬头望去，能见度几乎为0，天上的乌云竟是数万只篮球大的变异蝙蝠，刺耳的声波瞬间震碎整片街道的玻璃窗。挡住！陈小飞借风系异能跳跃拉扯仇恨，秦洛双刀出鞘，雷电缠绕刀身，每一挥都有蝙蝠炸成血雾。但凡有蝙蝠偷袭秦洛后背，我就挥锯劈砍。太多了，杀不完，大家靠拢！可蝙蝠杀之不尽，我们人人带伤，体力飞速消耗。蝙蝠群汇聚成接天连地的黑色龙卷风，带着毁灭之势压来。秦洛高举双手引动天雷，球形闪电炸开，却挡不住前赴后继的蝙蝠。黑暗、腥风、振翅声交织。完了，他们被吃掉了。我脑海里只有一个念头，不能让他们死。我的眼神瞬间变得锐利，以我为圆心，透明的空间波纹轰然炸开，将队友们牢牢护在里面。蝙蝠撞上来，全被空间之力弹开碾碎。秦洛立刻将雷电全力轰在罩壁内侧，保护罩变成雷电光球，触碰的蝙蝠瞬间化为焦炭，满地都是蝙蝠尸体和异核。保护罩散去，我脸色惨白，身体一软倒了下去。他紧紧抱着我，我靠在他怀里。徐多多异能透支了，快带他回去！蝙蝠战后的白天，我从昏睡中醒来，揉着眼睛还带着呆滞，可看清卧室的瞬间，我彻底愣住了。半个房间被各色异核堆成了小山，红橙绿蓝的晶体闪闪发光。醒了，这些都是你的零食，以后别啃磨牙棒了，看着怪可怜的。我抓起一把异核，幸福感直冲头顶，心里疯狂刷屏，发财了！这么多好吃的，秦洛他们对我真好。我们来到科研中心，季教授推来银色金属箱，里面是泛着微光的蓝色药剂，语气意味深长。这是异核稀释液，能提升异能，就是有点小副作用。秦洛他们对视一眼，悲壮地走进注射室。我乖乖坐在走廊长椅上，突然一个幸存者路过，出言嘲讽：哟，这就那只傻傻的小丧尸。话音刚落，注射室大门被猛地踹开，秦洛黑影一闪，一脚踹飞路人。我瞪大眼抬头，瞬间呆住，他黑发间立着灰色狼耳，身后一条蓬松狼尾正烦躁甩动。我控制不住对毛茸茸的本能，直接扑上去，抱住他的尾巴蹭来蹭去，心里尖叫：大狗狗！撒手，别摸，我是狼！汪汪！行，我是狗，回家给你摸行了吧？下一秒，陈小飞冲出来，背后张开彩色大翅膀，兴奋大喊：我来了！看，我会飞！白树阴沉着脸走出，一抬胳膊，腋下的飞膜露了出来。拟态西伯利亚部署，我们又把不肯出门的王尾虎拖出来，他壮硕的身上顶着圆虎耳，还有粗壮虎尾，活像超大号橘猫。哈哈哈哈！老王你哪是老虎，分明是橘猫。我看着眼前的灰狼、花翅膀鸟、飞鼠和橘猫，幸福地眯起眼睛，心里软软的。以后家里更热闹了。秦洛无奈叹气，狼耳还在微微抖动，可我的视线全程粘在他蓬松的大尾巴上，闪闪发光。3A 小队全员兽化，乱成一团，却暖得一塌糊涂。从今往后，我们不只是战友，更是一家人。兽化之后的白天，公寓客厅里，秦洛狼耳还在轻轻抖，蹲在我面前耐心教我新异能。集中注意力，让能量伸出去，抓住它。我憋红小脸发力，桌上水杯咻一声凭空消失，隔空取物成了，隔空取物，小班长牛逼！我又隔空抓走纸巾盒，秦洛笑着说效率翻倍。新技能到手，我们立刻出发，去平安县粮仓运粮。晨光里，32座巨型粮仓像白色城堡，一望无际。
王威虎推开铁门，门后金黄凉山直冲天花板，香气扑面而来。我囤货魂瞬间觉醒，抬手隔空一挥，数吨粮食瞬间清空。我在粮仓间不停穿梭，一座、两座、三座，全部搬空。最后一座粮仓，我双手一合，整片梁山消失无踪。32座粮仓全空，搞定。回程车上，白叔算账，这些粮食够整个基地吃很久。我钻进意识空间，看着魔方里堆满金灿灿的粮食，心满意足，掏出磨牙棒，咔嚓咔嚓砍。发财了，小班长是聚宝盆。越野车回到基地，工作人员杜春江一眼认出我们，激动跑过来。洛神，你们灭了3星怪物，还带回粮食，太神了！运气好，帮忙入库。杜春江趴在窗边，小声夸我高冷漂亮。秦洛回头看我发呆，忍不住低笑。他不高冷，只是在想晚上吃什么。阳光洒在我们身上，从今往后，3A 小队不只是最强战力，更是整个基地最靠谱的希望与粮仓。蝙蝠战后的清晨，阳光透过窗帘洒进房间，我迷迷糊糊坐起身，看清房间的瞬间彻底愣住。行了，这是昨晚的战利品，23000颗，全是你的零食，收着吧。咱们队不缺积分，以后丧尸一盒给你当钱花，兽盒给你长身体。我紧紧攥着他塞来的一盒，心里甜得冒泡。秦洛真是世界上最好的饲养员，他像抱大号娃娃似的把我拎进浴室，挤好牙膏递给我，抬头对上镜子的瞬间僵住。镜子里的我，银发及腰，睫毛雪白，瞳孔银灰，陌生又怪异。我愣了2秒，爆发出惊天哭声。客厅里的3人吓得笔都掉了，一窝蜂冲过来。哎呦，祖宗别哭，这是异能透支后遗症，小乔说没事的。好看，特像2次元女神，真的。让他吃颗一盒试试，补充能量应该能恢复。我委屈巴巴掏出一颗一盒，咔嚓咔嚓狠嚼泄愤。下一秒，银发从发根变黑，我确认变回来，立刻破涕为笑。小乔过来帮我伪装异能评级，填成速度蜥蜴界，完美掩人耳目。收拾妥当，我们下楼去大礼堂。小区里满是生活气息。快点快点，休闲整齐点。老王八早啊，哥哥，我上班去了。鸡哥早，鸡哥都吃上国粮了，真让人羡慕。这鸡大哥到底是干什么工作的？还挺威风。我看着努力生活的异化者邻居，看着身边的队友，心里暖暖的。大家都在努力生活，比外面的世界可爱太多了。表彰大会一结束，我们拿着工匠部带金券，直奔赛博朋克风的工匠部大楼。双刃加导电暴击，全套加重，枪械优化，暗器加淬毒槽。我费力拖出血迹斑斑的巨型电锯，哐当砸在台上，柜台小姐姐当场瞳孔地震。这把电锯无限续航，削铁如泥。我眼睛瞬间亮成星星粉色电锯，暴力美学太酷啦！离开工匠部，我们冲进热闹商业街，不羁奶茶店前排长队。经典系列来10杯，变异创新系列来10杯，尝尝鲜。你好，马上给你做，稍等。我们全员石化。原来鸡哥的铁饭碗是做奶茶。我捧着超大杯奶茶猛吸一口，香甜直冲头顶，幸福的晃脚丫，心里悄悄改名，以后不叫坏东西，叫饲养员1号。街角炼金师小林的宝藏店格外神秘，后果自负，后果自负。这件加攻速加力量，变色龙系列带隐身去试。我穿上绿裙，轻轻一动就凭空消失，隐身成功。卧槽，神装啊！一看吊牌30万积分，我吓得掏出可怜的一盒比对，沮丧想脱下来。刷我的，这点分我还出得起。谁家初恋谁买单？秦哥大气。骗你的，哥积分花不完，都买了。我抱着3套小裙子，被秦洛牵着手走出小店，温馨到发光。谢谢惠顾 ，VIP 会员赠送神秘礼物1件。我手里多了块电子卡，上面写着万能解码器未测试。我举着卡片歪头困惑，小声嘀咕：这玩意儿能吃吗？商业街购物回程，我们被温柔又诡异的大乔拦下，邀请去他家做客。一进后院，我们全愣住了。小路两旁种满1米多高的食人花，每朵花都长着婴儿脸。风一吹，满院子都是婴儿哭声。大乔抛出土豪带蝙蝠肉，食人花蜂扭争抢，咀嚼声头皮发麻。陈小飞靠太近，一脚被咬住。秦洛立刻把我护进怀里，掌心亮起雷电，食人花瞬间缩成一团发抖。大乔，你养宠物的口味越来越行了。这是112代，智商高就是有点熊。到了客厅，大乔点开平板，里面是3星丧尸的惊悚视频。他说朋友被困，
总指挥金川琼厌恶异化者，怕他牺牲朋友，开出500万积分加5个人情的报酬。我听懂要帮忙，轻轻拽秦洛衣角，眼神认真想去。秦洛叹了口气，勾着嘴角说接了，正好带孩子见世面。那家伙原名叫金大鹏，嫌土才改的金川琼。伪君子，拿队友当炮灰上位。记住，他敢欺负你就狠狠揍，打不过喊我，我给你找场子。我乖巧点头，瞬间有了靠山。晚上，王威虎家餐桌上摆满美食。秦洛宣布，接下来3天全员魔鬼特训，分配好各自的教学任务。我立刻放下筷子，举起平板，上面认真写着教我，我想学。训练场上，秦洛毫不留情，一个过肩摔把我摔倒地上，我咬着牙爬起来，再次冲上去，白树手把手纠正我握枪姿势，我学得格外专注。晚上休息，我从空间里掏出大量生鲜食材，交给王威虎改善伙食。看着忙碌的队友，我悄悄握紧拳头，心里无比坚定，我要变强。3天特训结束，我们直奔工匠部领新装备。那把我盼了好久的加强版双轮电锯终于摆在眼前，我一把抱住，脸颊贴在锯片上，心里狂喊：这是我的战场伙伴！双刃加雷电，枪械全部优化完毕。队友们气场全开，我抱着粉色电锯混在猛男队里，我努力装冷酷，可眼睛还是亮晶晶的。秦洛笑着揉我脑袋，满眼宠溺，全员神装就绪，越野战车轰鸣，开往高速集结地。刚到就听见争吵，金川琼嚣张喊着要直接轰炸，根本不管幸存者。玫瑰小队木梅当场怼回去，双方剑拔弩张。3A 小队一出场，气场直接压过全场。还没打怪，先内讧，总指挥架子挺足。金川琼忌惮秦洛，却把火撒在我身上，故意当众嘲讽我是丧尸，是拖后腿的摆设。速度细一阶，带着就是笑话。这句话点燃我所有怒火，特训成果瞬间爆发。我红裙一闪，猛地踹在他胸口，他踉跄后退，满脸不敢信。找死！他开启3阶金属化，重拳砸来，我矮身躲开，扫堂腿精准踢中他薄弱膝盖，他当场摔得狗吃屎，全场鸦雀无声。我瞬间变回小哭包，跑回秦洛身边，举起有点疼的小手求摸摸。秦洛温柔给我呼呼，眼神却冰寒。下一秒，晴空惊雷落下，雷电狠狠劈在金川琼身上，他直接被电瘫。总指挥，我接管。徐多多是3A 正式队员，谁再敢骂他，别怪我不客气。全场震慑，无人敢言。我靠在秦洛身边，我变强了，以后我也能和他一起守护大家。迷彩战车再次出发，直奔恩市。这一次，谁也别想再欺负我们。出征恩市的白天，国道被丧尸潮堵死，新人小队背靠背苦战，而我们3A 小队像人形推土机一样向前平推。下一秒，我的粉色电锯轰鸣入场，我扛着比自己还大的电锯冲进狮群。这就是3A 的实力吗？太可怕了！那只小丧尸比我们还像战神。我停下电锯，淡定用钳子敲出一盒，随手丢进背包，动作熟练的可怕。囤一盒的快乐，谁懂啊？看到没？我们打了6000颗。哎呀，才25000多颗，看来还得努力啊。金川琼的笑容瞬间僵住，脸色铁青。秦洛回头，夹起无骨鸡爪塞进我嘴里，我鼓着腮帮子，呆呆嚼着咽下。跟着小班长，末世过程野餐，爽！深夜，废弃高楼里，水杯水面剧烈震颤，沉重的脚步声由远及近。秦洛猛地睁眼冲到窗边，窗外8、9米高的3星巨型丧尸缓缓升起，喷吐着绿色毒气。比资料里还要大，至少9米。全员准备，速战速决。我们掏出拟态药剂注入颈部，秦洛长出狼耳狼尾，雷电暴涨。陈小飞展开双翼冲破窗户，王威虎化身虎人，肌肉奔张，白树飞鼠形态倒挂高空，瞄准怪物眼球，战斗爆发。陈小飞高空投弹，白树精准点射，王威虎正面硬扛。我化作红色残影，粉色电锯带着火花，狠狠切入怪物脚踝跟腱。怪物暴怒，发出声波尖笑，震碎玻璃。给爷爬！巨雷劈下，怪物轰然倒地。我高高跃起，落在他头颅上，电锯全力发动，直插而下。看着巨大的尸核，一定很好吃吧？
BOSS 战结束，巨型丧尸倒在废墟里，黑烟弥漫。我穿着沾满血污的洛丽塔，蹲在腐肉堆里，巧手费力摸索。忽然猛地一掏，一颗拳头大、红光流转的3星红水晶一盒出现在我手里，嘴角溢出口水，我眼睛瞬间亮得发光。哇，大宝贝，好像草莓味硬糖，不管能不能吃，飞快往小兜里塞，先藏好。就在这时，一只名牌皮靴咚地踩在我面前的石块上，金川琼带着金鹏小队围过来，把我堵在中间，小手死死捂住口袋，一脸警惕。慢着，这东西你不能拿，怪物是我们设陷阱耗空体力的，按规矩一盒归我们。放屁！打的时候你们躲得比兔子还快。那是战术迂回，我是总指挥，有权分配，拿来吧你。还伸手来抢我的口袋，我敏捷后退躲开。为了不暴露秘密，只能装弱小，小声嘟囔：“是我挖的。”他步步紧逼恐吓我。突然，刺耳的电流声响起，一道紫雷鞭从天而降，炸在金川琼手前，他吓得缩回手惨叫。秦洛单手插兜，把玩着雷球，面无表情走来，身后队友杀气腾腾。你的战术迂回是躲在卡车底下尿裤子。金队长，你脸皮是防弹衣做的吗？我全程录像了，你躲在公厕后面的英姿能发总部大屏循环播放。我们作证，怪物是3A 独立击杀，金鹏全程划水。幸存者们纷纷怒骂，金川琼脸色长成猪肝色，灰溜溜带着小队跑路。秦洛转身看向我，眼神瞬间温柔。收好，这是你的战利品，谁抢剁谁手。队伍休整撤离时，我忽然顿住，歪头望向角落裹着斗篷的女孩，吸了吸鼻子，那个姐姐身上的味道好像大乔，她就是大乔拼命要救的朋友。夜色里，一场新的羁绊正悄悄开始。临时营地里，我看到角落阴影里裹着斗篷的姐姐，她背后的枯叶翅膀布满裂痕，像一阵风就能吹碎，周围人都嫌她怪异。我抱着压缩饼干蹲到她面前，轻声问她认不认识大乔。她的复眼猛地颤动，嘶哑着问我是不是认识大乔？我是大乔的朋友，他很担心你，让我们来救你。他握着压缩饼干，眼眶泛红，从怀里掏出一根枯萎的棒棒糖递给我。我郑重接过，认真告诉他，大乔很好，他也是好蝴蝶。夕阳下，我们两个建立起温柔的友谊。休整完毕，我们带着他坐上房车返程。秦洛坐在沙发上闭目养神，脸色潮红，像是不舒服。突然，噗的一声，秦洛的黑发间弹出灰色狼耳，身后钻出蓬松的大狼尾，尾尖还在无意识扫来扫去。开车的陈小飞吓得方向盘一抖，惊声大喊：“我操，队长，你又反祖了！这尾巴比上次还蓬松。”闭嘴！看你的车，不过是精神力透支，很快就消。我正低头数一盒，余光瞥见那条大尾巴，瞬间把宝贝一盒抛到一边，眼睛亮成星星，蹑手蹑脚凑过去，猛地一抓，却扑了个空。许多多，不许摸，男人的尾巴不能随便摸。就摸一下，一下下就好，看着好软。秦洛坚决不许，我气鼓鼓地躲到角落，画着玻璃生闷气，还故意拿火腿肠喂空气，气小气鬼。秦洛坐立难安，狼耳耷拉成飞机耳，慢慢挪到我身后，他的狼尾悄悄探过来，尾尖轻轻扫我的手背。秦洛假装看窗外，别扭地说给我捂手。我瞬间变脸，一把抱住大尾巴，埋进去疯狂吸入。嘿，抓住了，大狗子真好。我看队长这辈子是栽在许多多手里了。就在车内温馨又搞笑时，陈小飞突然猛踩刹车，刺耳的刹车声响起，我们都撞在一起。抬头一看，高速路断裂了，前方是望不到边际的汪洋，废弃高楼立在水里，诡异又吓人。高速路断裂尽头是无边无际的恩市积水区，迷彩越野车开启潜水模式，扎进幽暗的水下深渊，淹没的街道还有巨型变异水草像鬼手拂过车窗，众人神情紧张，唯有我脸贴车窗，好奇地打量着一切，毫无惧意。一条3眼怪鱼游过，我扯了扯秦洛衣袖，满是期待。秦洛，那个红烧好吃吗？看起来肉很多。有毒不能吃，认真警戒，水下很危险。话音刚落，车身剧烈震动，一只半米长的变异龙狮撞在车窗上，镰刀前肢凿击玻璃，发出咯吱咯吱的刺耳声响。陈小飞脸色一变，大声提醒：“是变异龙狮，可饮无罡，群居肉食性，这下麻烦了。”10几只龙狮瞬间包围车辆，撞击声此起彼伏，驾驶座玻璃出现裂纹，白树举枪欲射，却
却被秦洛按住。不能开枪，水下跳弹会误伤，我也不能用雷电，水会导电，我们都会被电熟。白树满脸憋屈，有力使不出王威虎和陈小飞顶住玻璃，急得满头大汗。就在绝境中，我看着龙狮，忽然眼睛一亮，这个炸着吃肯定香。我伸手一掏，空间波纹闪动，拖出一个不锈钢加粗深海捕捞网，兴奋地喊：上次囤的，能捞鲨鱼。秦洛一脸懵逼，问我囤了多少乱七八糟的东西。我踩着座椅，拉开天窗投放口，把渔网伸出去，快准狠罩住3只龙狮，爆发怪力扯下来，大喊：收收收，回去炸着吃。3只龙狮瞬间被我收进空间，嘴里念叨着回去能凑一桌菜了。原本危急的危机被我的囤货渔网轻松化解。没多久，越野车哗啦一声冲出水面，稳稳爬上废墟高地。刚松口气，车载广播传来微弱的求救声，很快被电流声淹没。信号源在前面鬼楼，末世前就闹鬼，里面全是变异怪物。我们望向那栋被藤蔓缠绕的鬼楼，死气沉沉，乌鸦嘶哑的叫声更添阴森。鬼楼的阴影下，新的恶战即将拉开序幕。我们驾驶迷彩越野车驶出积水区，停在鬼楼楼下。楼前一棵变异枇杷树破墙而出，枝繁叶茂。我昂着头，嘴角流口水，眼睛亮得发光。大果果看着就好吃，我去摘，正好给大家解解渴。说着就展开翅膀，腾空飞向树冠。就在他手指刚碰到枇杷的瞬间，3楼窗户哐当被推开，一根生锈晾衣杆带着风声抽出，啪的抽在他手背上。谁家熊孩子下手也太狠了，差点给我骨折。我们抬头望去，3楼窗户后，小男孩程程举着晾衣杆，滚开，那是我们的，不许偷我家东西。他身后缩着怯生生的妹妹程爱，紧紧抓着他的衣角。你们这些小偷，滚！这是爸爸妈妈留给我们的。我指着自己，一脸懵，我是小偷。心虚的抠了抠手指，小声嘟囔，确实是想拿。小飞，下来，别跟孩子动手。队长，这小子劲儿真大，肯定是力量变异。我看着楼上瘦得皮包骨头的兄妹俩，听到程爱的肚子咕咕叫，他盯着枇杷，眼神满是渴望。我心里一软，小声对秦洛说，他们好像比我还饿。我伸手一掏，拿出2个热乎的海苔饭团和2盒纯牛奶，举高高对着楼上喊，小孩，拿这个换果果热乎的，很好吃。哥哥香，真的给我们。秦洛仰头告诉他，只要你们不攻击，我们还可以带你们去安全的地方。陈小飞虽委屈，还是飞过去把饭团和牛奶递过去。程程先掰大半给妹妹，是热的，谢谢姐姐，谢谢哥哥，果子你们摘吧，反正我们也吃不完。之后，陈小飞采摘枇杷，我迫不及待咬了一口。秦洛看着我们和楼上的兄妹，嘴角带着温柔的笑。我们带着洗干净的兄妹俩上车，车辆驶离。我贴在车窗回头，看见积水区水下一道巨大的长条形黑影缓缓游过，带起细微涟漪。那是鳝鱼吗？好大，比所有鱼都大。那不是鳝鱼，是潜伏的巨型变异怪物。它的目标似乎就是我们的越野车。新的危机正在悄然逼近。恩市积水渐渐退去，裸露的街道布满淤泥和青蛙粘液，腥臭刺鼻。我的天，癞蛤蟆开会，密集恐惧症都犯了，太恶心了。是变异青蛙，舌头有倒刺，攻击性强，小心别被缠上。话音刚落，一只青蛙的长舌射出，击穿金属路灯杆，留下深深的坑。就在这时，高架桥上，秦队长送你们一份大礼，慢慢享受吧。他抛下红色诱饵，血腥味四散，变异青蛙瞬间暴动，像绿色潮水扑向房车，撞击声不断，车身剧烈晃动，车窗布满粘液。王威虎急得大喊：车轮打滑，开不动！视线受阻，车轮打滑了，全是青蛙，根本开不动。不能用大范围雷暴，车上有粘液，导电会把自己人送走。这种青蛙在 B 市是很昂贵的食材，一只大概能卖60积分。我瞬间满血复活，眼睛亮成金币，死死盯着它。能吃，能换积分，这分明是行走的金条啊！秦洛一声令下，我们戴防毒面具和手套下车。秦洛精准放电，电晕青蛙。陈小飞黄金右脚，一脚一个踢向我。我撑开空间入口，疯狂收青蛙，嘴里默念全是积分。我们配合默契，挖槽变成大型进货现场。没多久，我的空间就囤满了。几天后 ，H 市基地我的房间里，我抱着平板，得意地看基地论坛。我的粉丝破万了，可看到一条高赞评论，我瞬间呆滞。
小女孩的裙子是高级宝物，价值100万积分，想抢。我怎么也没想到，心爱的裙子居然会引来觊觎，新的危机正在悄然酝酿。论坛风波后，我在 H 市基地彻底出名了。我戴着大墨镜，缩成一团，紧紧抓着秦洛衣角，不敢抬头。那就是论坛上电锯小丧尸。她裙子是宝物，扒下来能换一套房。一道道贪婪目光扎在我身上，我只是想穿漂亮裙子，为什么要被这样盯着？再看，挖了你们眼睛。那些人立刻吓得四散而逃，可身后还是有鬼鬼祟祟的人跟着，盯着我的裙子，图谋不轨。队长，我去收拾这些苍蝇。先去炼金店解决裙子的事。我们拐进小巷，来到一家神秘小店，门口风铃一响，门自动开了。机械鹦鹉立刻甜喊：“欢迎光临，帅哥美女，请进。”尾随者想冲进来，鹦鹉瞬间变脸狂叫：“丑八怪，滚开，不许进！”这鸟还是颜控。店里昏暗又朋克，木偶人在擦柜台。秦洛放下药品：“出来吧，我们带了你要的药。”一个金发小正太蹭出来，林千星左手和双腿都是机械一只。帮他澄清，裙子是你的炼金产品，不是稀世宝物。再定做几套能隐身、防寒防刺的冬装。我连忙把攒了很久的消炎药推过去，眼神软软：“这些都给你，拜托了。”林千星看到消炎药，眼睛瞬间亮了，轻轻点头。他飞快加工，没多久递给我一件白色绒毛斗篷。我穿上，轻轻一动，身体直接透明，光学迷彩隐身了。这套送你。我开心地摸了摸鹦鹉，它居然温顺地蹭我手心。突然，刺耳防空警报炸响全城。秦洛看向战术手环，脸色骤变。是艾氏沿海大城拉警报，麻烦大了。刚解决裙子危机，更大的灾难已经降临。艾氏，我们必须立刻出发，新的战场正在前方等着我们。艾氏警报响彻 H 市，高速路口集合点人声鼎沸，战车轰鸣。金川琼站在车头嚣张喊话，说走国道最快，还嘲讽秦洛自不量力。高速肯定堵死，跟我走国道，保证安全。你们3A 自不量力，谁跟谁倒霉。国道丧尸多，路窄难撤离，我们3A 走高速，暴力开路。金川琼带着大部分战队走了，只有猎豹、白鸽2个新人小队选择跟着我们。迷彩战车启动，刚驶上高速，天气突然骤变，冰花快速蔓延车窗，寒意刺骨。寒潮来袭，1小时降温20度，现在室外负15度。我缩在后排，很快就浑身僵硬，连动都动不了。秦洛回头发现不对劲，急得大喊停车。靠，丧尸会被冻僵，快拿厚衣服来。就动不了。秦洛把我抱进怀里暖着，小心翼翼给我套保暖衣、羽绒服，还戴上兔耳朵毛绒帽。过了一会儿，我终于恢复知觉，声音闷闷的寒冷。车辆继续向前，轮胎弹出防滑钉，前方出现车祸废墟，丧尸被冻得僵硬迟缓。秦洛下令直接撞过去，白树扛火箭筒发射，陈小飞用风系异能卷击血砸丧尸。我们一路暴力开路，顺利推进。就在这时，车载通讯器响起：“秦队，救命！国道有不怕冷的变异狗，路被封死了，求你拉我一把。”秦洛面无表情，直接切断通讯。这是他自己选的路，后果只能自己承担。很快，我们抵达埃市，曾经繁华的沿海城市，一半高楼泡在黑海水里，一只小汽车大的变异寄居蟹爬过，轻松夹断金属路牌，塞进嘴里。我去，这么大的螃蟹得用多大的锅蒸啊？够全队吃一顿了。别光顾着吃，埃市的危机比想象中严重，提高警惕。埃市低洼区全被海水淹了，我们刚走到十字路口，就被一只坦克大的变异轻蟹堵住了，壳硬的像装甲车，巨鳌一挥，墙壁直接碎成渣。2星变异轻蟹，这壳看着比坦克的装甲还厚。清蒸、香辣、咖喱、避风塘，全是我的菜。我抽出新长刀，冲上去全力一劈，蟹壳连白印都没有，我的刀直接卷刃废了。螃蟹还慢悠悠转过来，吐了一串泡泡，纯纯嘲讽我：“你等着！”巨鳌横扫过来，我狼狈滚开水花，路灯杆当场被夹断，白树开枪，子弹全弹飞。别想吃了，先想想怎么跑吧。水下还钻出密密麻麻小螃蟹，把我们团团包围。水里是他们的主场。秦洛让我们全爬上车顶，自己站在边缘，双手举起狂暴雷球。蓝紫色电流顺着海水炸开，整条街变成雷电海洋，所有螃蟹瞬间抽搐、蹬腿、口吐白沫，空气里飘来焦香。秦洛再一道落雷，大青蟹直接熟透。开饭了，全是我的！我空间能力全开，一只接一只疯狂进货。我蹲在地上输战利品，
嘴角快咧到耳朵根，爽到飞起。远处高楼突然拦腰折断，几根粗如擎天柱的巨型触手缓缓升起，轻轻一卷，重型卡车像玩具一样被甩飞。那个体型，这玩意儿怎么上岸的？真正的深海恐怖，才刚刚露出冰山一角。阴天的哀是一片死寂，海水淹没大半城区。突然轰隆一声，一栋居民楼轰然崩塌，几根擎天柱粗的深褐色触手猛地破水而出，一个热气球大的章鱼脑袋缓缓浮出，密密麻麻的复眼不停转动，凶光毕露。卧槽，这章鱼成精了吧？这得做多少章鱼小丸子啊！章鱼 boss 吼一声，粗壮触手横扫而来，废弃车辆被砸得粉碎。秦洛厉声喊我们躲开。章鱼趁机喷射出一团黑沫，带着刺鼻腐蚀味袭来。小心，这墨水有毒！墨汁落在水泥地上，瞬间冒白烟。躲开！墨汁有腐蚀性。我闻到一盒的味道了，鼻子却不停抽动。就在章鱼脑袋里，秦洛眼神锐利，扫过路边半截入水的电线杆和废弃高压变压器，立刻下达指令：老王，带他们撤到高处绝缘体上，我要开大。秦洛快步冲到电线杆旁，掌心雷光暴涨，雷暴引电，一顿强力输出，狂暴电流顺着电线杆涌入海水，经高压变压器放大，化作巨型雷电，狠狠劈在章鱼脑袋上。章鱼发出凄厉惨叫，很快没了动静。我立马冲上去，小手一挥，对准章鱼脑袋上的蓝光，一颗蓝色2星一盒，嘴角都快咧到耳朵根，把一盒揣好。就在这时，远处海面突然剧烈翻滚，危机还未结束，下一场恶战已在酝酿。海兽潮退去的清晨，还是废弃工厂区一片狼藉。这片工厂可能藏着有用物资，小心前进。我闻到罐头味了，是红烧牛肉味。陈小飞侦查回来，说仓库方向有翅膀扇动声。白树调出工厂结构图，指出仓库适合潜伏。王威虎构筑土墙防御。我们缓缓向仓库靠近，嗡嗡声越来越清晰。推开仓库大门，霉味扑面而来。白树手电指向顶棚，数十只蓝紫色变异毒蛾倒挂在横梁上，翅膀布满毒粉。感受到动静，毒蛾瞬间飞起，毒粉如雪花飘落。快，准备迎战！他一把把我护住。我握紧粉色电锯，斩杀冲来的毒蛾，可毒蛾数量太多，毒粉腐蚀了王威虎的土墙。陈小飞用风系异能挡住毒粉。巢穴在那边，用空间挤压。白树发现角落的虫卵巢穴，我抬手发动空间挤压，湮灭虫卵与幼虫。秦洛凝聚雷枪清场。我挥舞电锯斩杀剩余毒蛾。战斗结束后，我在废料堆中翻出红烧牛肉罐头，眼睛瞬间亮了，找到了红烧牛肉味。秦洛擦掉我脸上的灰尘，白树检查毒蛾尸体，发现黑潮的实验标记。秦洛眉头紧锁，看向仓库深处，阳光照进仓库，照亮满地毒蛾尸体。我们知道，针对黑潮的追查还远未结束。哀市郊区废弃小镇，破败房屋歪斜，门窗破损，墙壁布满弹孔。我们抵达小镇，准备补充物资，追查黑潮线索。超市应该还剩些物资，小心前进。超市在前面左转，里面有好多罐头和水。我的空间定位功能激活，清晰浮现超市位置与物资分布。我们来到超市，推开门，货架歪斜倒塌，灰尘弥漫。我立刻冲进超市，发动空间异能，疯狂囤货。太好了，够我们吃好久啦！王威虎在门口构筑土墙加固门窗。陈小飞侦查后传来消息，说小镇广场有异常感染者。秦洛让我继续囤货，带着白树、小飞前去查看。我加快囤货速度。超市后门传来响动，一个男人走了进来，眼神呆滞却带着诡异清明。
我好奇询问，他突然扑来，指甲泛青黑，带着腐臭味，是感染者。王威虎一拳将他击飞，说这些感染者不对劲。男人挣扎着爬起来，再次扑来，眼神闪过一丝挣扎。我发动空间异能，用意志手铐住他。他大喊着被黑潮药物控制，他体内有活跃的黑潮控制药物。秦洛和陈小飞回来，说广场感染者已被清理，都被药物控制，守着一个废弃实验室。我看着被铐住的男人，心生同情。白树说找到抗体就能救人，实验室或许有线索。我们带着感染者朝着小镇广场的实验室走去。当日黄昏，小镇广场废弃实验室，夕阳余晖透过破损窗户投下长长的阴影。实验室内部仪器残破，试管散落，绿色实验液体流淌，散发着刺鼻气味。小心里面的守卫。里面有密室，还有数据存储设备的能量波动。陈小飞在走廊发现隐藏钢板门，王威虎发力撞开缺口，我们走进阴暗潮湿的地下通道。秦洛举着手电带路，气氛紧张。通道尽头，两只被药物强化的丧尸守着密室大门，他们体型庞大，皮肤青黑。秦洛冲上前挥舞雷电双刀，却只留下浅浅伤口。皮正后，他凝聚雷枪刺穿丧尸头颅。我发动空间异能，用电锯劈断另一只丧尸。王威虎撞开密室大门，墙角蜷缩着被囚禁的研究员和一群实验异化的孩子。他说知道抗体配方，实验数据还在，抗体配方找到了。我激活空间穿透异能，感应到电脑硬盘，将其收进空间。研究员惊讶于我的异能，说我们是来阻止黑潮的。突然，密室顶部碎石掉落，陈小飞大喊：“密室要塌了！快点撤出这里！”我们带着研究员和异化的孩子冲出实验室，身后实验室被尘土掩埋。研究员告知抗体需要的核心材料，一种在埃市西郊废弃药厂。秦洛眼神坚定，说现在就出发制作抗体。夕阳下，我们的身影被拉得很长，解救异化者的希望就在前方。次日清晨，埃市西郊公路路面破损，坑洼积水，两旁树木枯萎歪斜。我们驾车前往废弃药厂，沿途清理零星丧尸，气氛轻松。就在这时，我的空间异能物资定位激活，我看到了核心材料的定位，在我的空间中闪出亮光，是紫色的结晶，清晰明亮，只要沿着这个方向一直往前就能到。药厂就在前面不远了。核心材料在仓库西北角，是紫色结晶。车子抵达废弃药厂，围墙倒塌，杂草丛生，弥漫着腐臭味。陈小飞侦查后报告，厂区长满变异毒藤，蔓延到仓库门口。这些变异的毒藤一直延伸到废弃工厂内部。厂区内的毒藤粗壮带倒刺，呈深绿色，分泌着腐蚀性毒液，滴在地面泛起白泡。几根毒藤突然窜出，朝着我缠绕过来。小心！他一把将我拉开，挥舞雷电双刀斩断毒藤。王威虎构筑土墙阻挡，陈小飞用锋刃斩藤。白树发现毒藤根部在厂房后的枯树下，让我用空间挤压摧毁。小班长，既然不能碰，那就用空间异能连根拔起，斩草先除根。空间挤压，枯树根部被挤压成一团，毒藤枯萎倒地。我们冲进仓库，在西北角货架上找到紫色结晶核心材料。仓库深处，一只小毒藤窜出，刮到我的手臂。许多多，有毒藤，小心！他抓住毒藤电死，拿出解毒剂涂抹在我的伤口上。有点疼，以后小心点。不好，这毒素开始扩散了。没想到我的手开始红肿起来，像被马蜂蛰了一样，右手就像一个鸡腿包饭，圆鼓鼓的。陈小飞还抱着肚子嘲笑我：“小班长，你这手一会儿毒素不会上脸吧？那就变成……”收集完材料，白树说还差一种材料，
下一个目标是南郊废弃研究所。阳光照进药厂，我们踏上新的征程，制作抗体的希望越来越近。当日午后，埃市南郊废弃研究所，云层厚重，建筑残破，墙壁布满裂缝，窗户玻璃碎裂，门口散落丧尸残骸。我们抵达研究所，寻找第二种核心材料——蓝色液体。蓝色液体应该在东侧储物间。我发动异能空间，整个废弃研究所都在我的空间中变成了透视。我精准锁定它的位置，时间紧迫，这样能大大节省我们的搜寻时间。储物间在东侧，蓝色液体在密封容器里。秦洛举着雷电双刀率先走进研究所，内部光线昏暗，仪器生锈，地面散落实验报告与破碎试管，弥漫着病毒气息。陈小飞侦查后报告，储物间周围有很多变异毒鼠，体型如猫，牙齿带毒，几只毒鼠从天花板窜出，朝着我们扑来。小心他们的牙齿！我操，这东西要是广西老表发现，那不得笑大发了，都是顶级的食材啊！食材？顶级？好吃的？秦洛一脸无奈，瞪了一眼陈小飞。陈小飞上演1秒变脸，发动锋刃，切断扑过来的变异老鼠。让你们尝尝我的速度！秦洛挥舞雷电双刀斩杀毒鼠，王威虎构筑土墙抵挡毒鼠群。白树说，毒鼠携带病毒，被咬伤会感染，让我用空间挤压清理。我发动空间挤压，身前的毒鼠被压成肉泥。毒鼠巢穴在通风管道。我发动空间穿透，摧毁通风管道内的巢穴，剩余毒鼠变得慌乱。秦洛趁机雷电清场，斩杀剩余毒鼠。我们冲进储物间，在角落找到装着蓝色液体的密封容器，找到了，我将其收进空间。研究所突然震动，墙壁裂缝扩大，我们快速冲出研究所，身后研究所坍塌。白树说集齐了材料，还有研究数据。好险，不过已经全部得手了。秦洛说，我们尽快找季教授制作抗体。阳光穿透云层，照在我们身上，希望就在前方。感染者和变异者有救了。次日中午的 H 市基地阳光明媚，科研中心内，季教授将抗体数据硬盘插入计算机屏幕上，显示出复杂的病毒序列图。他激动地推了推眼镜，说抗体能精准抑制病毒恶性进化。太好了，这份数据完整，异化的孩子能变成新人类，不会继续变异了。对，只要分阶段进行治疗就行。异化的孩子坐在监测椅上，精神满满。我什么时候能开始进化？进化后还会有异能吗？进化后就跟正常人一样了。谢谢爷爷收留我们，以后这里就是你们的家了。王威虎用吐息异能给孩子搭建临时住所，一间间的房子慢慢生长出来。他憨厚地笑着，孩子们在为他鼓掌。他自豪地看着搭建起来的小屋。孩子们有自己的小单间了。虎哥哥，我也想学你这一招。等你们长大了，哥哥教你们。好呀，好呀。安置区里，陈小飞被异化者小孩围着，整个安置区里全是孩子们的欢呼声。好久没有这么热闹了。此刻，我感觉心里暖暖的。我们做的一切都变得更有意义。飞哥哥，你的翅膀能带我飞吗？慢点抓，别扯坏我翅膀。我来到安置区，兔儿小孩递给我一个手工编织的兔儿挂件，说谢谢我救了他们。我小心翼翼地别在衣服上，发动空间异能，掏出零食和营养剂分给大家，这些给你们吃，以后再也不用饿肚子了。回到房车，秦洛递给我一瓶1盒能量补充液，说每天喝1瓶，能快速恢复能量。我一口喝完，觉得甜甜的，比1盒还好吃。等我们打败黑潮，我们就去吃遍基地所有好吃的，还要带着异化者小朋友一起。白树推门进来，说抗体数据也能改善其他异化者的状况。秦洛眼神坚定，说要负责到底。既然这样，那就一起治疗。阳光透过房车窗户洒进来，温暖而明亮，我们的未来充满了希望。次日清晨，临时房车点里，阳光洒在沙发上，我抱着蓝色3星1盒啃得津津有味，黑发红头眯成一条缝。秦洛坐在旁边递过纸巾，无奈又宠溺。慢点吃，没人跟你抢。好吃，比草莓味还甜。我抬手收起1盒外壳，惊讶地发现空间里的物资自动归类排列。白树推门进来，地上吴达海的情报文件，说检测到黑潮的实验标记。
黑潮可能在沿海进行生物实验，变异青蛙和变异章鱼只是实验产物。秦洛眉头紧锁，说要尽快提升实力。吃完带我去兑换零食，一听到零食，我瞬间精神百倍，大喊要芒果味一盒果冻。物资兑换处理，我把收集的一盒和变异青蛙残骸堆在柜台上。管理员瞪大了眼睛，说能兑换10箱一盒果冻，我全换了芒果味。秦洛又换了训练装备和测试仪器。我抱着满满一大箱的一盒走在前面，嘴角都裂成了 AK， 想压制都压制不住。我满脸的自豪，一边吃着一盒，一边往前走。许多多，你真的是个贪心的小仓鼠，太能囤了。我这是未雨绸缪，你不懂。训练场里，我意念合一，发动空间传送异能。可是我第一次使用，很不熟练，传送的落点飘忽不定，一会儿传在秦洛身后，一会儿闪现在训练场楼顶，一会儿只传送了半个身体，另一半卡在了地里，一遍一遍，我熟练起来了。王威虎，你陪他再多试试。收到，队长。训练场里，王威虎站在中央当人肉靶子，我握着粉色电锯，调动空间异能，轻声喊出空间锤传送，身影瞬间出现在他身后。哇，我移过来了！我去，空间传送，小班长进化速度也太快了！我又试了精准传送锯攻击，一刀切开训练假人。白树突然跑来，说港口海底探测到大型能量反应，疑似黑潮的水下实验基地。我们得提前找到武打海的据点，查清黑潮的阴谋。武打海是海吗？那里的海鲜好吃吗？有亮晶晶的一盒吗？秦洛揉了揉我的黑发，语气温柔又坚定。阳光洒在训练场上，我们的身影被拉得很长，一场针对黑潮的秘密行动即将拉开序幕。夕阳时分，哀市退潮了，房车停在泥泞的街道上。我猛地睁开眼，瞳孔映着彩色微光，意识里的灰暗魔方轰然展开，6色光芒亮起，红白蓝绿黄紫6种能力齐齐激活。醒了，有没有不舒服？是不是吃坏了？好多颜色，脑子胀胀的。我摇摇头，跳下车，一眼就看到泥坑里一只脸盆大的变异小龙虾，脑海里自动跳出红色方块。绞杀！我试着伸手一握，砰的一声闷响，小龙虾直接被炸成碎末。我被自己吓了一跳，可下一秒视野模糊，眼前弹出红字警告，精神力透支，进入节能模式。我身体一软，坐在地上，眼神涣散，嘴角流着口水。好吃的要。夕阳下，秦洛夹着我，像夹公文包一样单手作战。前方泥潭里，一大群变异海蟹举着钳子横行而来，雷网，蓝紫色电网铺开，电流窜动，所有螃蟹瞬间翻肚皮晕倒。许多多，收工！我像触发自动开关，机械抬手一挥，地上的螃蟹全被收进魔方黄色储物格，简直是全自动扫地机器人。很快，我们抵达哀市幸存者基地。一墙之隔，墙外难民衣衫褴褛，瑟瑟发抖；墙内高楼灯火通明，歌舞升平，贫富差距刺眼到让人窒息。这地方不对劲，这种阶级差太明显了。脚下干涸的泥地里，隐约有阴影蠕动，水面之下更庞大的诡异气息在蔓延。哀市真正的危险才刚刚开始。夜晚，我们进入哀市基地，豪华套房里水晶灯亮闪闪，红地毯软乎乎。和墙外难民的惨状完全不一样。导员小鹿笑着招待我们，额头却冒冷汗，悄悄给白树塞了个平板。秦洛看完平板，眼神瞬间变冷。原来武打海市长和保镖167齐控制了基地，难民是人质，不听话的异能者都被害死了。追随我，金钱美女，地位应有尽有，总部规矩管不到我们。服务员端来烤鸡，香气扑鼻。我伸手想去拿，被秦洛一把拍掉。菜里有致幻剂，吃了会被控制。我委屈地趴在桌上，生无可恋，又是看得到吃不到坏人。武打海上台演讲，满脸憨厚，却煽动大家追随他，说异能者就是王，还能随心所欲。金川琼率先鼓掌附和，不少人开始动摇。秦洛缓缓站起，转着银质餐刀，气场全开，大厅瞬间安静。他直视武打海，字字铿锵，话音刚落，秦洛狠狠掀翻长桌，盘子、龙虾、酒杯摔得满地都是，刺耳的碎裂声传遍大厅。我立刻跳起来，掏出粉色电锯拉响，嗡的一声，站在秦洛身边，眼神坚定。
敬酒不吃吃罚酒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数百名士兵和被控制的异能者冲进来，将我们团团包围，黑洞洞的枪口对准我们，气氛瞬间冻结。秦洛握紧长刀，我们全员戒备。既然来了，就留下吧。宴会大厅瞬间变成战场，尖叫声、枪声、桌椅碰撞声交织，满地狼藉。167从阴影中走出，敢坏市长大事，找死！他推出一条火龙，直奔我而来。高温吓得我连连后退，新裙子的一角被火舌舔到，瞬间焦黑冒烟。赔我的裙子！你这个坏蛋！另一边，金川琼和金鹏小队药效发作，瘫在地上吐白沫，虚弱求救。秦洛冷冷瞥了一眼，自作自受。守卫举枪集火，王威虎筑起土墙挡子弹。陈小飞想空中突袭，却被火焰逼退。这火太猛了，根本近不了身。我躲在罗马柱后，想收走火焰，却赶不上，还被浓烟熏得满脸黑灰。丧尸也敢嚣张，今天把你烧成灰！秦洛瞬间变脸，周身雷光隐现。就在这时，地板裂开，秦队，控场交给我们。藤蔓钻出束缚守卫，食人花吞掉枪械，白树扣动扳机，击中干粉灭火器，白色干粉喷涌而出，压制住167的火焰。玩火，让你看看什么叫雷霆！直接贯穿167胸膛，167倒地，我提着粉色电锯冲出去，踹翻桌子。别杀我，我给你钱，给你好吃的。吴大海突然癫狂，掏出红色遥控器狠狠按下。凄厉警报响彻全城，高频声波震得耳膜发疼。不好，是诱捕声波，他在引海兽。我们刚解决宴会危机，更恐怖的海兽潮已经杀来了。雨夜的埃氏基地，探照灯刺破雨幕，海岸线被密密麻麻的海兽覆盖，寄居蟹夹断铁丝网，兽潮如海啸般撞向土墙，幸存者崩溃大哭，守卫队长喊着逃跑，陈小飞在空中怒吼反击。王威虎死死顶住城门，对着通讯器嘶吼，说城门快顶不住了。我挥舞粉色电锯，疯狂给海蟹修脚，可海兽太多了，我的魔方空间突然弹出容量100%，再也装不下海鲜。所有3A 队员死守防线。秦洛一脚踢飞偷袭我的变异虾，别心疼，先杀再吃，守住基地给你弄更多。我擦了擦眼泪，点头应下。秦洛飞身跃上瞭望塔，一道雷电劈中金属旗杆，雷光四射。想活命就拿起武器，今晚听我指挥，守住城墙就能活。绝望的幸存者瞬间被点燃，纷纷拿起武器守城。王威虎加固土墙，第4扎穿海兽。妹妹用藤蔓织网拦海兽，白树射燃烧弹，陈小飞卷狂风助燃。秦洛化身人形炮台，雷电秒杀高阶海兽。我收起委屈，开启电锯狂魔模式，哪里有海兽就冲哪里。可难民营的阴暗角落，一个难民静静站着，视线死死盯着我，脖颈布满青鳞，他伸出分叉的舌头舔了舔嘴唇。城外海兽未退，暗处的致命威胁已降临。守城战后期，难民营一片混乱，暗处一个伪装成难民的海妖拖走落单幸存者，咀嚼声刺耳又恐怖。我蹲在3A 房车旁，一边啃肉包子，一边从空间里掏物资，准备分给幸存者。那个难民佝偻着身子，踉跄着朝我走来，看起来虚弱极了。你饿了吗？救救我，我好饿，想吃肉。我心一软，把手里的肉包子递过去，可他的手突然抱起青筋，死死扣住我的手腕，肉包子掉在地上，他猛地抬头，眼睛变成猩红树瞳，嘶吼着要吃我的肉，朝着我的脖子咬来。我被抓得动弹不得，脑子一片空白。千钧一发之际，我猛地一头撞向他，还狠狠咬住了他的胳膊，可他的皮好硬，差点崩断我的牙。砰！一声枪响，一枚雷电子弹精准射中海妖郑梅心，他的脑袋瞬间炸开，血浆溅了我一脸。秦洛浑身是杀气，大步冲过来，吐出来，脏死了！那东西能吃吗？好硬，好腥，崩我牙！秦洛紧张地检查我有没有受伤，确认我没事，才松了口气。晨曦升起，海兽潮退去。房车里，我靠在他怀里。秦洛，我好热，头好痛。秦洛摸了摸我的额头，被烫得缩回手。他看着我发根慢慢变白，语气又急又期待。难道是进化？我渐渐失去意识，身上的温度越来越高，
身体里好像有什么东西在变化。海兽潮退去的清晨，阳光溜进房车卧室，我缓缓睁眼，垂落的银发在光影里泛着珍珠光泽，红铜像剔透的红宝石，模样彻底变了样。秦洛端着水杯进来，看到我的瞬间，水杯一晃，惊得半天说不出话。我操，这也太……客厅里，陈小飞正吸溜泡面，见我跟着秦洛出来，一口面直接喷了。多多，你染头发了，这发色绝了！他刚凑过来，我立刻呲起小虎牙低吼，像受惊的小兽缩回秦洛身后。我失忆了，只认得他。他好像失忆了，智商也不太对劲。秦洛被迫上岗全职奶爸，我像树袋熊一样挂在他身上。厕所门口，我拽着他的皮带，眼泪汪汪蹭他衣服，香贴贴。队长，这是甜蜜的负担。基地仓库前，新市长拉来几卡车海鲜干货，鱿鱼干、虾米堆得像山。我原本昏昏欲睡，鼻子轻轻一动，瞬间清醒。吃的，吞。我利落地从秦洛身上跳下来，挥手打开空间入口，精准分类收纳。坏的还顺手挑出来扔掉，动作行云流水。秦洛和陈小飞看得目瞪口呆。好家伙，只有囤货智商才上线。收完物资，我眼神一秒变回呆滞，转身扑回秦洛怀里，软乎乎伸手抱。车队驶上荒凉高速，几辆破车突然横在路中间，有人举枪拦路。秦洛看着前方，语气瞬间冰冷。那是金川琼居然还没死绝。冤家路窄，刚搞定粘人的银发小挂件，老仇人就送上门来。一场新的对峙即将开始。黄昏的荒废国道，杂草丛生，报废汽车堆成路障。衣衫褴褛的金川琼举着破步枪，对着我们的迷彩战车嘶吼拦路。车内却是另一番光景。陈小飞趴窗嫌弃，秦洛语气淡漠。I11站他们当了逃兵，已被总部出名通缉，不过是群打家劫舍的流寇。金川琼没认出我们，盯着后座的我，语气猥琐又嚣张，说要把我交出来，还想抢物资。车内空气瞬间凝固，秦洛眼神骤冷，指缝间雷光闪烁，咬着牙要动手。就在这时，白叔按住他的手臂，掏出一个黑色金属圆球。队长，杀他脏手，试试我的丧尸诱捕器。我立刻递上一根鱿鱼丝，认真道：看戏专用，好吃。白叔叼着鱿鱼丝，将圆球从天窗扔出，精准落在金川琼脚边。圆球红灯亮起，发出人类听不见的低频声波。几十秒后，树林里传来密集沙沙声，无数丧尸从四面八方涌来。怎么这么多丧尸？快跑快撤！金川琼最终被跳尸咬住喉咙，彻底覆灭。迷彩战车缓缓启动，优雅绕开战场。我贴在车窗上，嚼着鱿鱼干，看着外面的惨状，一脸平淡。好吵！自作孽，不可活！夕阳西下 ，H 市基地的轮廓渐渐浮现，车内气氛轻松。白叔笑着调侃我：“小班长，要不要在元旦晚会上表演才艺？”才艺？打丧尸可以，唱歌跳舞我不行啊。秦洛看着我慌张摆手的模样，嘴角勾起温柔的笑意，眼底满是宠溺。返程的旅途，在爽利的反杀与温馨的调侃中，朝着家园缓缓靠近。H 市基地广场张灯结彩，元旦晚会的海报前，我盯着特等奖一整箱草莓味一盒果冻，口水都流出来了。妹子，跟我们组队拿特等奖，果冻全是你的，我们只要荣誉证书。成交。秦洛黑着脸反对，说我上台丢人。可我做着僵硬的广播体操反驳。陈小飞笑得直不起腰，劝秦洛让我试试。秦洛终究软了心。训练室里，我排练翻车不断，一拳打中兔小哥的眼睛，下腰卡成折叠直尺。秦洛无奈地把我掰直，嘴上嫌弃，动作却很温柔。我累得装死，一听鸡大哥说果冻甜甜的，瞬间满血复活，掏出粉色电锯，说要表演巨石。鸡大哥和兔小哥都懵了。晚会现场，我穿着黑色皮衣，提着粉色电锯，紧张的发抖。秦洛蹲下来安慰我，说台下都是大白菜，他会一直看着我。劲爆摇滚乐响起，我僵硬的挥舞电锯，动作居然和音乐完美契合。电锯劈中铁架，火花四溅，全场瞬间沸腾欢呼。我懵懵懂懂摆了个酷炫 pose， 居然误打误撞封神，成功拿到了那一箱果冻，抱着狂吃，嘴边沾满了果冻渍。烟花在夜空绽放，我抬头看着漫天绚烂，笑得眉眼弯弯。秦洛站在一旁，目光一直盯着我，没有看烟花，我能感觉到他的眼神和平时的冷漠不一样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他想守护的是我这个为了果冻就满心欢喜的小丧尸。末世艰难，
可漫天烟花下，有他，有果冻，就有了最温暖的希望。元旦晚会过后，季教授的实验室里气氛凝重，仪器滴滴作响，鲜红警告不停闪烁。他的脑电波是普通丧尸100倍，正站在进化十字路口。好坏直说。我躺在检查床上晃着腿，满脑子还都是烤全羊和草莓果冻。教授点开模拟图，一边是保留人性变成真正新人类，另一边是失控变成尸王，六亲不认，甚至会杀了最亲近的人。会杀了我。他怕的不是死，是怕那个喊他大狗子喂一口果冻开心的我彻底消失。检查结束，我蹦下来拉他衣角。检查完了，我要吃糖，要亮晶晶一盒。多多，你记得我是谁？大狗子啊，你傻了？他长长松口气，立刻开启老父亲念经模式。不许怒，不许饿，不许乱跑，不许杀人。我捂着头快烦死了。别施压，让他开心，一盒管够，多陪伴就能压得住尸化。懂了，从今天起富养。我要紫色亮晶晶，甜甜的那种。买，全都给你弄来。高层紧急召集我们进会议室，屏幕上亮起一个黑色骷髅标记，黑潮走出会议室。我突然回头看向屏幕，心口猛地发慌。那个骷髅头像在对我说话，冷冷的、怪怪的在叫我。那里有东西在喊我，好不舒服。秦洛立刻扶住我，脸色紧绷。他还不知道，黑潮里等着我们的不只是任务，还有关于我身世、进化，连我自己都不知道的惊天秘密。为了他，龙潭虎穴我也闯。出发黑潮前的午后，3A 驻地客厅暖暖的，我瘫在沙发上玩玻璃珠。门一开，看到恩雅，我立刻扑了过去。多多受苦了，看你都瘦了。恩雅，我好想你。秦洛端着水果盘出来，吃水果了，刚切好的。可看到我和恩雅粘在一起，笑容瞬间僵住，哐的把盘子放在桌上，醋味都要飘出来了。不吃，恩雅的小饼干更好吃。秦洛拽过张弛发牢骚，还被张弛补刀，说他小气，不如多对我好点。一下午，我拉着恩雅看我的宝藏玻璃珠，给她梳歪歪扭扭的头发。秦洛站在旁边，眼神幽怨的像被冷落的小可怜。傍晚，恩雅要走，我想跟着去，被秦洛像拎小鸡一样拎回来。他语气严厉，却好像有点委屈。深夜，我偷偷溜进秦洛的卧室，他躺在床上翻来覆去，看起来不开心。我把攥了好久的奶糖递给他，那是恩雅说的，不开心吃了就会变甜，给你吃了就会开心了。只有我能欺负你。秦洛愣住了，他揪着我的手含住奶糖，还握住我的小手，眼神软软的，说特别甜。那一刻，我好像感觉到他的手暖暖的，心跳也快快的。就在这时，白树敲门送来黑潮的加密文件。秦洛瞬间恢复冷峻，接过文件，通知全员，明天一早出发黑潮。我们又要踏上未知的旅程。我知道秦洛要去给我找治愈的方法，而我会一直陪着他，不让他再不开心。我们坐着装甲车来到黑潮外围的迷雾森林，这里雾气浓稠，树木漆黑扭曲，死寂的连虫叫都没有，生命探测雷达也彻底失效了。戴上防毒面具，空气中有致幻孢子，小心精神攻击。臭臭的，像烂蘑菇，不好闻。我们走进迷雾，诡异的女声哼唱传来，队友们陆续中招，陷入幻境。陈小飞嗤笑追美女，王威虎抱着枯树哭着喊家人，白树对着空气算公式。秦洛也中招了，他跪在地上疯狂嘶吼，周身雷电暴走，劈断了旁边的枯树，看起来好痛苦。只有我没事。丧尸对精神攻击天生免疫，吵死了，大笨蛋，别叫了。我掏出粉色电锯，拉响引擎，震耳欲聋的轰鸣声盖过了所有声音。我把电锯凑到他们耳边空转，用噪音强行叫醒他们。秦洛猛地睁眼，满头冷汗。还好，你没事。敢玩弄我的记忆，找死！他异能爆发，一道巨大的雷柱轰出，贯穿迷雾，魅影瞬间化为灰烬。迷雾散去，黑潮的金属大门出现在眼前，门后传来沙哑的机械求救声：“有我在，没人能伤害你，我们进去吧。”门后藏着病毒的秘密，也藏着我的治愈希望，更藏着未知的致命危机。我们握紧武器，朝着黑潮入口一步步走去。秦洛用雷电破开黑潮的防爆金属门，我们踏入地下通道。这里昏暗潮湿，
铁锈味刺鼻，磁场干扰极强，连信号都没有，臭死了！没有果冻和一盒，只有铁锈味。无人机失效，我们只能小心摸索，随时警惕危险。走进 B1 层分拣车间，传送带突然启动，无数机械丧尸从阴影中冲出，四肢是液压钳。卧槽！赛博朋克丧尸，这谁改装的？子弹打在金属骨骼上，全被弹开。集火头部，那是他们唯一的生物弱点。我挥长刀砍上去，刀都点了刃。没事，得想办法破防，不然我们会被耗死。机械犬突然偷袭白树，王威虎冲上去挡着，大腿被钢牙咬穿，鲜血染红了裤管。看到大块头受伤，我很生气，按下林千星给的隐身斗篷按钮，瞬间消失在空气中，变成了幽灵尸尸。嘘，别吵，我去收拾他们了。隐身的我开启热成像，看清机械丧尸的能量核心，用空间裂缝切割，头颅、机械臂凭空掉落。狮群被我一个个瓦解，3A 小队趁机反击，很快结束战斗。斗篷能量耗尽，我险些蹲下身，拨弄机械丧尸胸口的名牌实验体099，来源 H 市孤儿院。我好迷茫，我也是实验体吗？秦洛看到名牌，脸色大变，急忙冲过来。车间深处，一张泛黄档案纸躺在血泊中，上面贴着小时候的我。我的身世秘密好像要被揭开了。我们穿过分拣车间，气密门打开，刺骨的冷气裹挟着怪异气味扑面而来。这帮疯子，这根本不是实验，是屠杀。白树破解中控数据，揭开黑潮计划。他们想造神，而最关键的一步是寻找能够完美适应病毒的母体。他们想造神，而我是他们寻找的完美母体。实验室中央，一个金色培养罐吸引了我，里面的人和我长得一模一样。那是我，我是谁？我是真的还是假的？那是你的克隆素体，没有灵魂，只是空壳。实验品空壳，这些话像刀子扎进我心里，我崩溃蹲在地上。异能暴走，空间出现裂缝，我觉得自己一点都不特别。秦洛冲过来抱住我，捂住我的眼睛。别慌，那不是你，你是会叫我大狗子，会为果冻开心，会护着队友的许多多，你是独一无二的，是我拼尽全力要守护的人。语气坚定又温柔，他的话像暖流，驱散了我的恐惧。我靠在他怀里，坚定地说：烧掉这里，烧掉所有罪恶。陈小飞抛出燃烧弹，金色培养罐破碎，烈火吞噬了实验室的一切。可就在我们撤离时，自毁程序启动，广播里传来警告，地底传来震耳欲聋的咆哮。秦洛紧紧牵着我的手，眼神坚定。快走，那东西比章鱼变异体还强，我一定护你出去。黑潮自毁启动，通道红灯狂闪，我们拼命狂奔。身后墙壁轰然炸开，碎石砸落，5米高的终极兵器暴君一步步走出，压迫感让人窒息。这是高达吧？怎么打？暴君扔来巨石板，砸裂化工管道，绿色强腐蚀毒气喷涌而出，我们根本撑不了多久。我腿短落在后面，暴君的触手狠狠朝我抽来，多多小心！他举盾替我挡下一击，盾牌直接被砸出深坑，人也被狠狠击飞，嘴角淌血。我们被逼到尽头，合金大门紧锁，系统彻底锁死。暴君步步逼近，喉咙亮起红光，要释放声波炮。秦洛转身挡在我身前，准备死战，我绝不会让他伤你们。我突然想起什么，在空间里疯狂翻找，扔出薯片、洋娃娃，终于摸出那个万能解码器，找到了，就是这个。我踮脚贴在门上，绿灯亮起，大门咔嗒开启，这是我囤了15级的救命宝贝。快进！我们拼命钻进大门，他甩出雷网段后，大门重重合上。可下一秒灯光大亮，我们根本没逃出去，而是掉进了巨大地下角斗场，高墙环绕，没有出口，观察窗后全是冷眼注视的人。合金大门被暴君硬生生撕开，他带着2只变异兽再次堵死我们所有退路。没有退路了，兄弟们，最后一战，拼了！
决斗场里硝烟弥漫，地面布满裂痕，我们背靠背陷入绝境。暴君站在中央，他张开大嘴，声波呼啸而出，扭曲了空气。陈小飞从空中栽落，暴君挥起巨臂要砸向他。秦洛化作雷光冲过去，拼尽全力接住他。穿甲弹打不穿，他还在自愈，根本杀不死。虎哥强撑着起身，用土刺限制暴君，却被反震重伤昏迷。我看着倒下的虎哥，红了眼眶，抓起粉色电锯冲上去，可电锯只蹭破他一点皮，我被他弹飞，电锯也断成了两半。不许打虎哥，你这个坏蛋！秦洛异能耗尽，被暴君逼到死角。暴君举起钢梁，瞄准了他。我看着即将被杀的大狗子，心里满是无力和自责。我好弱，保护不了任何人。极度的恐惧和愤怒冲破极限，我的意识空间里魔方变成猩红。系统提示响起，解锁了新权限，空间投射。不许动它，给我砸！暴君头顶的空间裂开巨大黑口，一辆重型卡车带着呼啸泰山压顶般朝着暴君砸去。暴君眼中第一次露出慌乱，秦洛满脸震惊，看着凭空出现的卡车，又看向我。我七窍流血，透支精神力让我剧痛，可我眼神凶狠，我要救我的人。卡车越来越近，即将砸中暴君。可就在这一瞬间，画面定格，暴君能否被重创？我能不能撑住？我们的绝境能就此逆转吗？大狗子异能耗尽，单膝跪地，暴君举起钢梁对准了他的心脏，死亡就在眼前。我眼睛瞬间变红，浑身被戾气包裹，嘶吼着不许碰我的人。我身前的空间裂开巨大黑漩涡，一辆满载水泥的重型斯泰尔卡车带着呼啸从天而降，狠狠砸在暴君背上，把他砸得趴倒在地。大狗子也趁机躲开了致命一击。多，这是你的异能。我悬浮在半空，双手疯狂挥舞，把空间里的囤货全扔了出去。报废公交车砸他脑袋，工业发电机像冰雹一样砸下来，还有变异螃蟹壳扣住他的脸。败家啊！这得多少物资？用来建设基地能撑半年啊！这就是物理超度吗？短短1分钟，决斗场中央堆起3层楼高的物资山，暴君被死死压在底下，只剩一只爪子在抽搐，眼看就要断气。我精神力彻底透支，七窍流血，身体软倒下去，马上就要昏迷。大狗子拼尽全力冲过来，紧紧抱住我。够了，多，别勉强自己，我没事了。大狗子没事就好，他不能再欺负你了。可就在我们以为安全时，物资山底下传来沉闷的心跳声，越来越响，高温从里面冒出来，卡车底盘都被烧得融化。轰！物资山炸开，火柱冲天，暴君从火海里站起来，浑身燃烧着烈火，变成了更恐怖的熔岩恶魔。大狗子抱着虚弱的我，快速后退，眼神决绝。我知道新的危机又来了，可这一次，就算我没力气了，我也会陪着他。物资山炸开，暴君进化成火焰形态，浑身流淌岩浆，喷出的火焰柱直冲穹顶。决斗场变成了火焰炼狱，高温让我浑身发抖，本能的害怕。老板，带多走，门开了，再不走来不及了。暴君挥出火焰鞭，扫中秦洛的后背，他的衣服瞬间焦黑，皮肉绽开，却死死抱着我，一声不吭。我看着他的伤，哭得撕心裂肺。秦洛疼，我们一起走好不好？别怕，我会保护好你，一定会。白树躲在岩石后，发现了坑底的黑潮主攻电缆，他嘶吼着喊秦洛，说那是唯一的希望。10万伏特高压能造人造雷劫，杀死暴君。你是雷系异能者，能引导电流，这是唯一的机会。秦洛深深看了我一眼，突然把我推向白树。我知道他要做傻事了。白树扛起我，拖着小飞逃跑。我迷迷糊糊间看到秦洛纵身跳进深坑，双手抓住了那根高压电缆，恐怖的蓝色电流贯穿他的身体，他化作发光的蓝人，用尽全身力气引动电流化作雷龙，吞噬了暴君。核爆般的白光炸开，决斗场剧烈震动。我醒来时看到决斗场变成了琉璃化深坑，暴君成了黑灰，而坑边那个焦黑的身影一动不动，是我的大狗子。大狗子！白树站在原地，满脸悲痛。我冲过去，
哭得撕心裂肺。雷杰是杀了暴君，可我的大狗子却生死未卜。决斗场废墟冷却，地面结满琉璃晶体，残留的高温和辐射透着危险。白叔拽着我不让我靠近，可我眼里只有坑边那个焦黑的身影。我的大狗子，小班长，别过去，有致命辐射，太危险了。我爆发蛮力甩开他，跌跌撞撞冲过去。暴君的残骸里，一颗紫得发黑的五星晶核在跳动，本能在蛊惑我吃掉它。可我更想救秦洛，我爬到秦洛身边，探到他微弱到几乎没有的鼻息，翻遍所有囤货都找不到救命的药。大狗子，你不能有事，为什么没有药？我哭着嘶吼，绝望快要将我淹没。五星晶核滚到我脚边，紫光刺眼。我看着晶核，又看着秦洛，那些他温柔护我的画面闪过脑海。只要能救他，变成怪物又怎样？别碰，五星晶核能量狂暴，你会爆体而亡的。我笑着摇头，抓起滚烫的晶核，掌心被灼烧也不松手，狠狠塞进嘴里吞咽下去。下一秒，紫光从我的眼眶、嘴里喷射而出，浑身剧痛，皮肤寸寸牵裂，能量风暴炸开。我被紫金色光茧包裹，悬浮在空中，体内的丧尸血液变成鲜红，心脏开始跳动，银发泛着柔光。我在进化，在变成真正的人类。心跳，他在变回人类，这是奇迹。能量平息，我软软倒在秦洛身上，用我的体温温暖他冰冷的躯体。可我知道，我救了他，也救赎了自己。白树对着通讯器汇报，说我们带回了奇迹。废墟之上，琉璃晶体映着微光。我和我的大狗子终于跨过生死，迎来了新生。我们回到 H 市基地最高会议室内，鹰派高层盯着决斗场的监控，说我是怪物，要趁我昏迷处决我。季教授拼尽全力保护我。这是尸王雏形，立刻安乐死，永绝后患。他是奇迹，你们这不是清除隐患，是在杀人。与此同时，重症监护区，浑身缠满绷带的秦洛拔掉输液针，提着冲锋枪，带着虎哥、小飞和白树一步步走向我的隔离病房。秦队长，封锁区禁止通行。隔离门前，鹰派高层带着特种兵严阵以待。滚开！谁敢动他，我就杀谁！别逼我屠了这层楼！枪口对峙，空气凝固，大战一触即发。秦洛拉动枪栓，眼神疯狂而坚定。老子拿命换回来的人，不是给你们当靶子杀的。就在这时，病房里的我睫毛轻轻颤动，监护仪曲线剧烈波动，心跳变得有力滚烫。我猛地睁开眼，曾经的猩红褪去，只剩下清澈干净的黑瞳。我变回了真正的人类。气密门缓缓打开，我赤着脚走出去，无形的威压扩散，特种兵们吓得握不住枪。我皱着眉，第一次清晰开口，吵死了。我无视所有人，走到秦洛面前，看着他满身绷带和渗血的伤口，心里满是心疼。我轻轻触碰他的脸颊，笑着说：秦洛，我饿了，我想吃红烧肉。秦洛手中的枪掉在地上，眼眶通红，哽咽着抱住我，说要给我做一辈子红烧肉。阳光洒下，所有的对峙与威胁都成了背景。好，大狗子给你做一辈子。他护他周全，他忠诚他的女孩，跨越生死，终得圆满。我变回人类后，秦洛给我做了红烧肉，原来肉是咸甜的，不是冷冰冰的腥味。我列了好多想吃的。小飞听到结婚蛋糕，一口水喷了出来，好香。秦洛，以后我还要吃糖醋排骨、小龙虾。转场会议大厅，秦洛站在台上播放黑潮的罪证，全网直播，揭露他们把人当实验品的阴谋。黑潮的造神计划就是制造病毒，操控异化者，把无数生命当成实验品。鹰派代表狗急跳墙，喊守卫抓秦洛。我慢悠悠走出来，只是淡淡看了他们一眼，无形的威压就让他们跪倒在地，不许欺负我的大狗子，坐下不许动。中央广场上，总指挥给我们授勋，颁发人类守护者勋章。我咬了咬勋章，问秦洛能不能换一盒。这个不能卖，是荣誉，要传家的。不能吃也不能卖，差评。就在大家欢呼的时候，我的棒棒糖掉在地上，胸口突然好痛。抬头一看，天空裂开一道巨大的红色缝隙，里面有一只冰冷的大眼睛在盯着我们。秦洛，好冷，有东西在看我们，好可怕。机械的声音在所有人脑海里响起，说要启动文明筛选。无数红光落下，普通丧尸变得更狂暴。秦洛把我紧紧护在身后，眼神坚定。3A 小队全员进入战斗状态，更残酷的危机降临了。文明筛选降临后，
天空变成诡异的血红色。我们驾车返程，高速公路不停崩塌，路边的变异树木疯狂抽打着战车，狮群在后面疯狂追赶。路在动，前面桥断了，根本过不去。战车急刹在断桥边，半个车轮悬空。就在这时，我的脑袋突然剧痛，那个冰冷的机械音又出现了。他想控制我，让我杀人，别控制我。秦洛，我要是失控杀了我。闭嘴！我拼命救回来的人，谁也别想抢走，谁也不行。我脑内的魔方突然爆发出金光，激活了空间防火墙，击碎了控制我的代码锁链。我睁开眼，金色树瞳一闪而过，对着虚空怒吼，拒绝做他的工具。车外5000多只红眼狮群包围了我们，弹药耗尽，陷入绝境。我推开秦洛，独自走下车，面对潮水般的狮群，积蓄所有力量，发出皇者尖啸。狮群被威压震慑，冲在前面的直接倒地，剩下的吓得瑟瑟发抖。我冷冷说一声滚，他们就争先恐后的退走了。我透支了精神力，鼻血直流，软软倒向秦洛。这就是王霸之气，我们以后能横着走了。就在我们暂时松口气时，通讯台突然传来求救信号 ，H 市遭遇双重受潮，城墙已破，基地沦陷在即。那是我们的家，我的红烧肉，我的存货都在那儿，回去搞他们。秦洛抱着我，眼神锐利，黑金战车重新启动，朝着 H 市疾驰而去。前路是绝境，可我们3A 小队从未退缩。我们火速赶回 H 市，城外荒原上，一只体型堪比坦克的变异巨龟挡在路中间，战车撞上去直接报废，我们被拍飞出去，个个带伤。这龟壳绝缘倒地，雷电根本没用，没时间绕路 ，H 市等不起。就在这时，白树惊呼，1万多只红眼狮巢追了上来，我们被巨龟和狮巢夹在中间，成了肉夹馍，插翅难飞。前有大王八挡路，后有狮巢围堵，这回真要交代在这了。秦洛说要引开巨龟，让我们突围。我拉住他，看着狮巢突然灵光一闪，他们被高维控制，那谁强就该听谁的。我冲出掩体，独自站在狮巢面前，闭上眼，催动体内的5星晶核，紫色波纹扩散，与红色控制信号碰撞。我猛地睁眼，紫金色瞳孔亮起，都给我听话，转头咬那个大王八。谁先咬到，回头有一盒吃。上万只丧尸瞬间调转枪头，疯狂扑向巨龟，叠罗汉一样缠住它，撕咬它的软肉。巨龟痛苦嘶吼，动作越来越慢。趁现在巨龟被围堵，我们走。我们借着狮巢的掩护，杀出一条血路，冲到 H 市城墙下。可眼前的景象让我们心凉，合金城门被融化，城内火光冲天，浓烟滚滚，城破了。来晚了，真的来晚了。没晚，只要我不死，这城就还在。所有伤害这里的东西，我一一清算。秦洛握住我的手，队友们眼神决绝。城破了，但我们的战斗才刚刚开始。H 市外墙失守，内城广场火光冲天，季大哥重伤挡在幸存者身前，被10几只变异青狼围攻，眼看就要撑不住了。孩子们别怕，有叔叔在，不会让他们伤害你们。千钧一发之际，我们小队借着小飞的低空头送落地救场。秦洛一道雷切，直接斩断扑来的青狼，护住了姬大哥。一声凄厉长啸响起，风系3阶狼王登场，他速度快得像残影，肉眼抓不住，我们根本打不到他。我的肩膀也被他抓伤了，必须限制他的速度，雷系再强，打不到也没用。我看着光滑的地面，突然灵光一闪，想起我囤了好多装修用的强力胶。我快速翻找空间，趁狼王俯冲攻击秦洛时，大喊让他跳起来。大狗子，快跳！超级强力胶，去吧！几10桶强力胶倾泻而出，铺满地面。狼王一脚踩进去，被牢牢粘住，越挣扎粘得越紧。引以为傲的速度彻底废了，成了活靶子。哈哈哈哈，这就是巨型粘鼠板吧？多多，你太有才了！秦洛凝聚雷光，雷枪精准贯穿狼王头颅，将他彻底击杀。可危机还没解除，头顶传来巨大破空声，一个10字架型金属空投舱拖着尾焰砸向市中心。快跑！那是裁决者空投舱，外星人的生物兵器落地就会夷平内城。我们抬头看着越来越近的空投舱，满脸惊恐。刚解决完狼王，更恐怖的危机又一次降临。击杀狼王的喜悦还没散去，10字架型空投舱带着火焰砸向市中心。烟尘中，3米高的裁决者走出，白色外骨骼配双头光剑，冰冷又恐怖。
他瞬间锁定秦洛，光剑轻易瓦解雷盾，一刀划伤秦洛胸口，他倒飞出去，身受重伤。物理攻击打不破他的能量护盾，虎哥也被他踢飞。他的武器能瓦解异能，别硬扛。我彻底被激怒，提着电锯瞬移过去，却被他的护盾震伤，还被他掐住脖子拎在半空，呼吸困难。可我死死盯着他，绝不屈服。放开他，有本事冲我来！关键时刻，林千星的声音传来，说他的护盾有刷新频率，让我用空间震荡干扰。我想起摇可乐炸屏的样子，用尽全身力气发动空间异能，空间震荡扩散，裁决者的护盾剧烈闪烁，啪的一声炸碎。秦洛爆发仅剩的异能，化作雷光，雷枪精准贯穿他的核心。我趁机用空间切割，切断他的机械臂，落地后瘫倒在地。秦洛扶着我，我们以为终于赢了，可刺耳的警报声突然响起。快看天上，筛选之眼被激怒了。我们抬头，天空的筛选之眼凝聚起恐怖的红光，云层染成血色，毁天灭地的气息扑面而来，神罚将至。我们对视一眼，眼中满是凝重与决绝。这场硬仗，我们必须撑下去。裁决者被击杀后，筛选之眼彻底发怒，漫天红光笼罩 H 市，空气电离，百姓惊恐奔逃，绝望蔓延。我拉着秦洛的手，说死也要和他埋在一起，还要带上我的灵石。大狗子，死了也要埋一起，还要带上我的灵石。别说傻话，我们绝不会死。下一秒，筛选之眼射出数公里粗的红光光束，毁灭一切。我想张开空间屏障，却瞬间崩解。就在这时，林千星启动炼金大阵，6道金光汇聚成穹顶，挡住了光束。可大阵耗金河太快，林千星说我的金河烧了一半，我瞬间心疼到崩溃。那可是我攒了好久的家底啊！我的金河烧了一半，那是我辛辛苦苦攒的。秦洛冷静决断，说不能坐以待毙，要主动出击，毁掉筛选之眼。小飞咬牙说拼上性命，也把我们送上去。拼上这条命，我也把你们送到平流层。我立刻拿出氧气瓶和宇航服，没再心疼金河，赶烧我的金河，回我的家，非要戳瞎这破眼睛。小飞仰天长啸，化身10米金翅大鹏，双翼展开遮天蔽日。我和秦洛跳上鸟背，他说我们去屠神，我喊着为了家园冲压。金色大鹏载着我们，顶着红光，迎着毁灭气息，像一支利箭直冲筛选之眼。这是赌上所有的逆战，是人类最后的希望。我们向死而生。小飞化身金翅大鹏，载着我和秦洛冲向高空裂缝。云层之上寒风刺骨，护目镜结满冰霜，缺氧极寒，每一秒都在煎熬。突然，裂缝涌出数百个黑色无人机，激光如雨倾泻而来。小飞做滚筒机动躲避，我艰难撑开空间屏障，却快要支撑不住。多多，快戴氧气面罩，再晚就来不及了。就在我们套宇航服时，一发激光击中小飞的翅膀，它惨叫着失去平衡，我们被甩离鸟背，一同向万丈深渊坠落。踩着我上去，别管我，保住 H 市。危急时刻，我灵光一闪，疯狂从空间里扔东西，防盗门、冰箱、沙发、衣柜堆成一条空中天梯。秦洛抱着我，踩着杂物逆势而上，都给我顶住！冰箱、沙发别掉太快。我们踩着最后一辆报废私家车接力冲刺。秦洛凝聚全身异能，双眼雷光爆射，雷枪化作巨柱，轰开机械守卫防线。给老子滚开！我们趁机扎进红色裂缝，穿过红光，眼前变成满是几何线条的白色异空间。中央王座上，一个神秘黑袍生物正饶有兴致地看着我们。有趣的低等生物，你们给了我一个惊喜。我们的逆战之路迎来了最可怕的挑战。我和秦洛闯入折叠空间，这里没有重力，光线像流体。中央王座上的观察者一脸傲慢，说人类文明低等，要审判我们。筛选掉你们这些低等文明，是宇宙的进化。配不配存在，不是你说了算。观察者挥了挥手，发动精神攻击。秦洛陷入幻境，眼神空洞，竟然举枪对准了我。我一点都不慌。
他的精神攻击对我没用，我脑子里只有红烧肉和大狗子。大狗子，你干嘛？这是我的头，不是西瓜，不能开枪。我越想越气，瞬移到他面前，抡圆了巴掌，啪的一声狠狠打醒他，还对着他大喊开饭。红烧肉，大鸡腿管够。饭，多多，我刚才……秦洛彻底清醒。我们联手反杀，他正面用雷枪强攻，我瞬移到观察者背后，发动空间绞杀，打破他的能量盾。秦洛趁机贯穿他的胸膛，观察者消散，折叠空间开始坍塌，虚空中出现漆黑漩涡，里面传来恐怖的虫鸣，无数未知生物在窥视。我们看着不断扩大的漩涡，满脸凝重。刚打败观察者，更恐怖的虫族危机已经悄然降临。观察者消散后，巨大的黑色虫洞开启，虫族的巨型触手冲破漩涡，沾满粘稠粘液，嘶鸣声刺耳。他们想闯入地球，毁掉我的家。休想！给我滚回你的深渊里去！秦烈的雷枪打不动虫族甲壳，我挡在虫洞前，拼尽全力发动空间闭合，虫洞收缩，却被虫族强行撑开。巨大的反震力让我七窍流血，皮肤开裂，能量彻底透支。多多，停上！你会死的，别再撑了！不停，有我的家，有你，不能给虫子毁掉。就在我快要力竭松手时，秦洛从身后抱住我，将他全部的雷系本源毫无保留地输给我。两种能量交融，产生起点效应，包裹住我们俩。全部都给你，我们一起关上它，要死一起死，要护一起护。我们双手相握，齐声怒吼，白金色光芒横扫虚空，切断所有虫族触手，强力挤压虫洞，黑色漩涡不断收缩，最终化作黑点，彻底消失。虫洞被成功闭合，折叠空间崩碎。我和秦洛从万米高空坠落。他紧紧抱着我，用身体护着我。地面上红光消散，第一缕阳光穿透云层，洒在大地上。我们赌上性命，换回了人类的黎明。满目疮痍的 H 市终于迎来了新生，那些遗憾的、珍惜的，都在这一刻有了归宿。虫洞闭合1个月 ，H 市进入重建，铁丝网把人类和觉醒丧尸分开，冲突不断。激进人类骂丧尸是怪物，憨厚的铁柱叔叔被欺负。连修好的收音机都被砸了。我不吃人，我以前是修车的，不会伤害你们。我和秦洛打理特区，每天看文件快烦死。我们完蛋了！可麻烦还是来了，人类商会断了我们的粮食，还嘲讽丧尸不配吃粮。放屁！丧尸也要吃肉吃饭，不吃饱哪有力气守特区？谈判时还敢要黄金，我哪儿囤那没用的东西啊？我气不过，直接在特区广场开仓放粮，打个响指，空间里的冻猪肉、罐头、可乐全倾泻出来，堆成小山，还有发电机和机甲，直接震慑全场。商会不给饭我给，劳动力、信息都能换吃的，换物资。人类难民翻铁丝网过来排队，和觉醒丧尸一起领盒饭，之前的偏见全没了。果然，没有什么是好吃的解决不了的。秦洛笑着说：“我管理简单粗暴，我才不管。”管用就行。晚上我趴在沙发上睡着了，手里还攥着空午餐肉罐头，迷迷糊糊中感觉身上盖了件温暖的外套。后来才知道，秦洛偷偷在给我准备神秘礼物。他拿着图纸找林千星做东西，还说要用我那枚拿命换来的5星金盒。我虽然不知道他要做什么，但我知道他一定是想给我惊喜啊。H 市恢复电力，废弃游乐园重新开放。秦洛带我去坐摩天轮，他拉着我的手，走姿僵硬的像排雷。我只顾着吃棉花糖，根本没察觉他不对劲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小飞他们躲在草丛里当助攻，还调试了摩天轮，想在最高点给我们创造求婚时机，结果翻车了。多多，我有话想跟你说，关于我和你。是不是晚上吃烤鱼加好多辣椒那种？秦洛想单膝跪地掏戒指，结果摩天轮突然卡死，轿厢晃得厉害，戒指盒飞出去，戒指差点从门缝掉下去，他急得飞扑去抓，样子又狼狈又可爱。
我伸手稳稳捏住戒指，对着夕阳一看，亮晶晶的，是用我的五星金合作的。他帮我戴在手上，告诉他尺寸刚刚好，我们早就绑定在一起，不用走流程。你是我的饲养员，我是你的小诗诗，还要什么流程？我喜欢你，早就想和你绑定了。我们在摩天轮最高点拥吻，远处的灯光组成歪歪扭扭的心形。小飞他们在草丛里欢呼，可就在最甜蜜的时候，戒指突然震动，发出刺耳的嗡鸣，甜蜜瞬间被打破。秦洛，许多多出大事了！接收到半人马座信号，和之前虫洞方向一致，新的危机来了。戒指红光闪烁，秦洛眼神凝重地望向夜空。我们刚收获的幸福，又要面临星际危机的考验。破译半人马座信号后，我们得知虫族女皇苏醒，主力集结，3年后就会入侵地球。被动防御只有死路一条。秦洛决定主动出击，御敌于星河之外。与其坐以待毙，不如主动出击，这是我们唯一的生路。不能让虫子回我的家，我要跟你一起去，还想看看外星虫子能不能做零食。就在大家以为没有星际飞船时，林千星打开地下机库，破晓号星际战舰亮相，科技感拉满，还有专属我们的新装备。我的电锯变成了会发光的光子刃，太好看了。触摸破晓号时，我的空间突然解锁终极模式，变得超级大，能装下整艘飞船，以后再也不用担心补给。我就是宇宙第一囤货小富婆。晨曦出炉，发射台上，穆恩雅抱着我哭，鸡大哥带着孩子们给我们敬礼。我们和亲友告别，迈着坚定的步伐登上破晓号，舱门关闭，牵挂留在身后。坐稳了，目标半人马座，老司机发车了。破晓号喷射黄色火焰，冲破云层，穿过大气层，地球变成脚下小小的蓝点，那是我们拼尽全力也要守护的家园。目标星辰大海，3A 小队出击！星际远征正式开启，我们奔赴星河，去斩断虫族的入侵之路。哪怕前路凶险，哪怕再也回不来，我们也绝不退缩，只为守护地球的黎明。破晓号承载人类希望正式升空，冲破大气层时引擎轰鸣，仪表狂闪。H 是在脚下越来越小，地球慢慢变成一颗蔚蓝小玻璃球。我趴在舷窗上，紧紧攥着秦洛送我的金河戒指，又好奇又舍不得。为了不让这颗球碎掉，我们必须去挡子弹。脱离重力时，飞船剧烈抖动，郭在把我们死死按在座椅上。小飞喊比过山车还刺激。白鼠冷静报数据，林千星疯狂操控。我们终于平稳进入太空，可宇宙太黑、太安静、太空旷了。我第一次感到害怕。没有商店，没有零食，没有家的味道。我慌得只想数薯片找安全感。别怕，飞船在，家就在。你带了半个 H 市的物资，够吃到下个世纪。也是哦，我是富婆。驶入虫洞辐射带时，我体内七彩魔方突然爆发金光，空间终极进化，星际堡垒模式解锁。我随手一挥，淡金色光膜罩住破晓号，护盾暴涨10倍。我还把空间里的石油喂给飞船，能量直接拉满。护盾10倍强化，燃料全满。你到底是什么怪物？以后缺啥喊我，我是宇宙第一移动补给站。秦洛下令锁定半人马座，林千星启动跃迁引擎，光线被拉长扭曲，破晓号化作一道流光，一头扎进虫洞。星河浩瀚，前路未知，但3A 小队从不退缩，我们的远征才刚刚开始。从末世废墟打到星际传奇，3A 战队早已是响彻星河的名字。这场异星虫族大战刚结束，紫色极光，双月高悬，虫族母皇倒在脚下，我站在虫皇头顶，光子电锯一收，帅得干脆。虫壳 S 级，林千星记的估价，帅不过3秒。我当场瘫坐，朝着下面大喊：秦洛，没电了，帮我下来！秦洛战靴喷射蓝光，飞身把我稳稳公主抱，动作熟练到不像话。他擦干净我脸上的虫血，像对待宝贝一样温柔。我饿了，刚才空间湮灭太费体力。下一秒，保温饭盒打开，热气腾腾的糖醋小排直接递到嘴边，全宇宙最好吃的味道，永远是秦洛亲手做的。慢点吃，一辈子都给你做。队友们已经见怪不怪，小飞疯狂起哄，
微虎吐槽队长陪老婆才是主业，白树一本正经分析爱情 buff。林千星一喊有星辰沙可以囤，我瞬间满血复活。你坐着吃，我帮你收。双月最美的时候，我们在破晓号前拍全家福，我手里还攥着排骨，比着耶。秦洛搂着我，低头轻轻吻我的额头，这一瞬间被永远定格在一星的星空下。不看镜头，你比镜头好看。照片融进银河，破晓号化作流光，我们再次起航，从地球到星河，从废墟到宇宙尽头。我负责囤货，他负责宠我，队友们一路相伴。下一站去哪儿？继续囤。仙女座全是钻石，去给我的富婆囤光它。